Everybody's disapproval. I should have worshipped her sooner. If the heavens ever did speak, she's the last true mouthpiece. Every Sunday's getting more bleak, a fresh poison each week. We were born sick, you heard them saying. My church offers no absolutes. Jesus worship in the bedroom. The only heaven I'll be sent to is when I'm alone with you. I was born sick, but I love it. Command me to be well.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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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ke me to church, I'll worship like a dog. The shining of lights, I'll tell you my sins, and you can shout me in lights. Offer me that deathless death, the good God, let me give you my life. Take me to church, I'll worship like a dog. Get the shining of lights, I'll tell you my sins, and you can sharpen your knife. Offer me that deathless death, the good God, let me give you my life. If I'm a pain of the good times, my lover is a sunlight. To keep the goddess on my side, she demands a sacrifice. Drain the whole sea, something shiny, something meat for the main course. That's a fine looking high horse. What you got in the stable? We got a livestock and faithful. That looks tasty, that looks plenty. This is hungry work. Take me to church, I'll worship like a dog. At the shrine of your lies, I'll tell you my sins, and you can shop in your knives. Offer me that deathless death, the good God, I would give you my life. Take me to church, I'll worship like a dog. At the shrine of your lies, I'll tell you my sins, and you can sharpen your knife. Offer me that deathless death, the good God, let me give you my life. No masters or kings when the ritual begins. There is no sweeter innocence than our gentle sin. In the madness and soil of that sad earthly scene, only then I am human, only then I am clean. Oh, oh. Take me to church, I'll worship like a dog. Get the shine of your lies, I'll tell you my sins, and you can show me your knife. Offer me that deathless death. 好，大家好，大家好，我们开始上课，今天是7:30开始啊。你们好，我们今天还是讲南郡啊。今天的主要内容讲什么呢？和上一期的内容是有很好的衔接。我们再回顾一下上一期内容，我们是讲到分析南郡要三看啊，哪三看？还记得吗？回顾一下上过上一期同学啊，回顾一下，要看动词对吧？第二个什么？看连词。第三个什么？看介词。非常好，小一口记得 OK。好，那我们今天内容呢，还是接着上一期的内容来讲，看连词。我们今天专门看什么连词？看where 这个连词 OK。where 就 WHERE 这个连词 OK。好，那么在讲这个连词之前，同学们，我想给大家填个表格，让你们有一个什么非常清晰的宏观的认识，听明白？好，把这表格请抄到你的笔记本上，好吗？啊，所以听这课要有笔记，虽然你们以后会回看，对吧？当然都要做笔记 ，OK？ 好，所以在上这课好好听好啊。好，第一个是做笔记写好来，
我要把这个词填进去。When 第二个什么？第二个连词是 where，OK？第三个连词是why。好，把这表格用笔记本记下来好吗？好，第四个连词在这里，OK？是 how。好，那么看了这表格，大家应该也知道什么意思，就是说这四个连词它对应的从句引导的从句类型是什么样子的？我相当于系统给大家总结一下，对吧？但你现在要就是说，不是特别清楚也没关系啊，我后面会一点点详细讲，OK？好，首先问大家，这个白板上面这个表格大家能看到吗？好，陈萌说能不能先复习一下？对，我这现在去向你复习一下，OK？好，大家都能看到这个表格是吧？非常好啊！好，陈萌是新同学是吗？陈萌新同学，罗娜是不是新同学？哪一次新同学给我打招呼好吗？因为我现在看到天野、静阳、晨曦都是新老同学、老朋友，cycle 啊。好，罗娜你好，是新同学，OK？陈萌应该也是新同学是吧？好，如果是插一句话，如果是新同学，我建议大家建议新同学，雨欣是新的老同学，建议新同学，真的是建议你回去把我在视频课上的以前的课你要看一下，最好要看一下好吗？好要看一下啊。好，我们讲三看嘛，就说你造句你写句子你读句子都要抓住三个词，哪三个词？一个是动词，一个是连词，一个是介词。OK，那么讲了动词呢讲了连词讲了连词，我们说看连词要怎么样？大家记得吗？看连词要怎么样？要分从句，还记得吧？看动词找宾语，看连词分从句，看介词定成分，对吧？好，看连词分从句，我们今天就讲这个分从句就说这个连词它引导的什么从句，你要搞清楚，因为这个从句相当于什么？不同的逻辑关系，逻辑关系。OK，好，那么这四个副词类的是连接副词性的，对吧？When, where, why, how？那么这四个副词性的连词，它分别引导三大从句，都可以吗？哪些呢？哪些呢？好，那我想问大家，这 when 能不能引导名词从句？第一个问题，when 能不能引导名词从句？好，小蜗牛回来了啊，都能听到声音啊，晨曦不能听到声音吗？不能吗？好。可以，可以啊，都可以。好，请不能的同学，要不要重进一下，好吗？重新启动一下，OK。好，when 能引导名词从句吗？打勾，可以引导名词从句，OK。那么 when 能引导定语从句吗？能够引导定语从句，是叫关系副词，对吧？那么状语从句可以吗？when 引导状语从句没问题，时间状语从句，OK。好，when 可以引导三大从句，没问题吧？引导名词从句就是主语从句、宾语从句、表语从句、同位从句。OK，引导定语从句关系副词嘛，对吧？引导状语从句嘛，时间状语从句。好，我们后面会讲到这三大从句的区分后面会讲到。好，然后 where 呢，能引导名词从句吗？可以。where 能引导定语从句吗？当然可以，关系副词很熟悉啊。那么 where 能引导状语从句吗？能够引导，OK，能够引导状语从句。好，where 引导状语从句蛮复杂，我们今天课会讲到啊。好，三大从句。因此，我们看到 where 引导三大从句，那么 why 呢？同学们看一下，why 能引导什么从句？我们一起看一下，why 能引导名词从句吗？能吗？可以，OK，好，可以。好，why 能引导定语从句吗？也可以。why 能引导状语从句吗？好，why 能不能引导状语从句？有没有说 why 引导状语从句？不可以啊，没有 why 引导的状语从句，OK，打叉。好，那么接下来看 how，同学们看 how 啊，how 这连词很特殊。那么 how 能引导名词从句吗？能引导名词从句吗？好，可以引导名词从句。how 能引导定语从句吗？有没有？有没有 how 引导定语从句？好，请注意啊，how 不能引导定语从句，因为定语从句表达方式我们用 the way，不知道的同学记下，是 the way，WAY，the way 后面加句子，或者是 the way that，
啊，加句子，所以没有是让 we how，在我的高级书上有讲过，OK？好，how 不能引导定语从句，所以打叉。那么 how 能引导状语从句吗？how 能引导状语从句吗？好，Aaron 说能，OK？还有呢，其他的同学一起跟着我的思路走啊，跟着我的思路一起来思考，how 能引导状语从句吗？什么样的状语从句能用 how 引导吗？好，不可以，不可以。How 不能引导状语从句，OK？好，如果要引导状语从句，大家注意啊，How 不是 how，是 however，OK？是加 ever 才可以。好，我写这里，不是 how 一个人，是 however，OK？它可以，明白了吗？所以 how 和 however 不一样，however 可以引导什么？让步状语从句，不论怎么样。让步状语从句，OK？啊，how 一个人不可以啊，或者可以写成什么？可以写成啊，no matter how 也可以啊。我在马上写一下啊，晚上写一下。好，写这里的 no matter how，所以 no matter how 也不是 how 啊，对吧？所以 how 一个人不能引导状语从句。好，明白了啊。哎，大家看有没有规律？很有规律。大家看一下，来，where 和 where's 两个连词都可以引导三大从句，是一个三字，对吧？我们可以在这写一个，待会啊，可以在这写一个三，OK，啊，他们都是怎么讲？写三吧啊，它可以引导三个从句，where 引导三个从句，OK，why 呢是二。只引导两个从句啊，how 呢只引导一个从句，所以很有规律。一二三，记住了吗？你们记住了吗？一二三，OK，一是谁？告诉我，一是谁？对，一是 how 只能导一个从句，看不到。OK，Aaron 怎么看不到吗？好，一是 how 只引导一个从句，什么从句？名字从句。然后二是什么？二是 why 可以引导。两大从句就名词从句和定语从句，OK。然后三是谁？三是 where 和 when，where 和 when，OK。好，我给你这样的表格，是不是好多了？你们感觉呢？是不是好多了？好，露露有话要跟我，露露有什么要说的吗？OK，好，我相信啊，因为我在上课前我就想。我相信咱们同学，我不管是咱们同学，我相信很多老师脑子里都没有这样系统清晰的概念。好，啊，哪位同学在是听课之前有这个清晰概念吗？有没有？我没有白讲吧？没有白讲吧？应该没有啊，没有啊。好，所以今天大家又来早了啊，不管是你是学生还是老师，你以后讲课按照我的思路就没有错，因为我对英文研究是很系统。我也希望你们也要很系统，因为没有体系，没有系统，你记不住，你用不出来，听明白啊？所以因为我系统的研究，所以我站的高度，我相信我对英文的深度和高度跟一般人肯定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今天一上来就给你一个清晰的这样连接副词，它能引导的三大从句的这个表格，所以这表格非常重要，OK 啊？好了，那我们今天讲什么内容呢？我们今天就讲中间这一块，就是 where 引导三大从句，听明白？今天我们讲这一块 where 引导三大从句，OK？那么下次课我们会讲上边 when 引导三大从句。好，我们今天就讲这一块，好吗？好，思路很清楚了。对，所以 Aaron 说，老师学东西很理性，没错。因为作为老师，你必须非常清晰，逻辑很清晰，否则你怎么教学生啊？对不对？所以我今天讲的东西都非常细致，非常清晰。我希望你们真的听懂啊。然后课后呢，你们多练习，我课后也会给你们练习。好，今天的课我们会讲 where，明白了吗？好，我们把这个擦掉了啊，不擦我保留吧，我还是保留一下。我们再回到啊这个句子，回到这个句子。好，这个句子有来历啊，这个句子是来自 SAT 考题，SAT 考题，OK，是我的一个北外的老师朋友。他有一次我去北外，他问我说：“马胜老师，这个句子我看不懂。”我说：“怎么看不懂？”他说：“不知道怎么理解。”OK，好，这同学们看一下这句，你会怎么理解它？
好，我明确告诉大家，这个 viewers 在这里理解成电视观众，电视观众，上下文电视观众。OK，political 是政治性的，content 是内容，政治性的内容。好了，没有单词不认识了吧？电视观众，政治性的内容。好，单词都认识。我希望你们看完之后把汉语意思打在框框里，好吗？看完之后把汉语中文意思打在框框里，让我看一下。好，给你们时间。好，请在这里写译文啊。好，Ben 啊，Ben 来了啊。他说，观众们想看政治内容，却一无所获。观众们想看政治内容，却一无所获。嗯，这是 Ben 的理解，非常好，Ben 反应很快啊。那么其他同学，你的答案呢？或你理解的啊？我相信你们现在应该没有生词，对吧？那么这些熟悉的单词、主词在一起，那么英文想表达什么意思？你在脑子里你怎么处理的？把中文写给我。好，晨曦答案出来了，叫电视观众。观看没有什么内容的政治内容，电视观众观看没有什么内容的政治内容。好，Seven 答案出来了，电视观众认为政治内容很空洞，电视观众认为政治内容很空洞。OK，雨欣过来了，雨欣答案是说观众们看不到政治敏感内容，观众们看不到政治敏感内容。OK，好，Alfred 答案出来了，叫电视观众在没有明确的语境地方看到政治内容。我要造一长句啊。好，请问大家，请问大家啊，那么你在分析这个句的时候，其实你是需要理性看到 where 这个连词引导一个从句，叫 where there is none，OK？你是需要理性的问自己，这个 where 它是什么从句？什么从句是语法术语？听明白？你要不知道什么从句也没关系，但你至少要知道这个 where 从句跟谁是有关系的，跟前面哪个词有逻辑联系。好，很多同学答案都出来了啊，罗娜。罗娜小美女说：“电视观众在没有政治关联的内容中看到了政治内容。”好，罗娜翻得很好。前点说观众在电视看不到有关政治的内容，观众领会了其中政治内容。啊靠，好，非常好。徐慧的答案是：电视观众从中看到政治性内容。嗯哼，好，那我现在你们都想给你们时间也想清楚了啊。好，我现在告诉大家，首先你们说这个 where 什么从句？where 是什么从句？来写下来，where 是什么从句？你们认为？定语从句，前面说定语从句，好，赶快，其他同学，定从，好，继续定从定语，OK，你写个定语就可以了，drawn 好，有人说 drawn 从句，OK，dream runner，OK，定语从句，定从，好，OK 好，那么既然定从，第二个问题就提出来了，定从它修饰谁的？它修饰谁？那么这个 where 从句它修饰谁？修饰 content 是吧？如果是定语从句修饰 content 是吧？OK，修饰 content OK，很好很好，你们答得很好 OK。好，这第一个问题问完，就 where 从句类型问完，我再问第二个问题，同学们，这个 none 这个代词对吧？这个代词你们想到这个代词指代什么？这个代词指代什么？代词 none 是指代什么？好，江南说定从啊。第二个问题，none 是指代什么？这个 none 指代什么？能看出指代什么吗？好，非常好，对，对的啊。好，none 是指代 political content，none 指代 political content，OK，很好，指代它，指代它，OK。然后 where 定语从句又来定 political content，OK。好，嗯哼，同学们啊，这里有点问题啊，这里有点问题。好，其实有个是错误的，
难受的，指代是正确，从句类型错误，从句类型错误。好，这 where 这个从句，请注意，你看啊，你现在看了就会有矛盾，为什么？你这 where 从句整个从句又修饰 content，然后又用 none 指代的 content，也就是说，你把它还原成简单句就是什么？只能是 there's no 这个 public content in the public content，在政治内容里面没有政治内容，矛盾了。在政治内容里边没有政治内容是矛盾了，听明白？你说 where 从句既指代既修饰 public content，然后那又来指这个 public content，没法这样指代，没法这样指代。OK，这样分析思路不符合英文的造句规则，没法这样指代啊。所以这个定语从句是错误的，告诉大家，定语从句是错误的。不是定语从句，好吗？是什么从句？整个的是地点状语从句。好，刚刚有同学说到是地点状语从句，讲什么？讲动词 see 的。同学们，是地点状语从句，讲动词 see 的，是说在哪里看到，在哪里看到，明白吗？好，赶快动笔记笔记了啊！这个 where 引导的是地点状语从句，修饰动词 see 是在哪里看到，不是讲看到什么东西，什么样的政治内容？OK。好，那么这句话怎么翻译？我把这个擦掉啊，这个是错的啊，这个是错的，这是错的。OK，因此呢，同学们你们看到了，所以呢，你要这个逻辑关系看不出来，你意思就错。那么当时那位老师啊，他理解不了这个句子意思，我就问他，你说 where 什么从句？他告诉我说 where 是定语从句。所以我就告诉他错误，不是定语从句，是地点状语从句。那么地点状语怎么翻译？很简单，电视观众看到了政治内容。好，在哪里看到的？在没有政治内容的地方，他们却看到了政治内容。再说一遍，就在没有政治内容的地方，他们却看到了政治内容，是这样一个逻辑关系，明白吗？这样一个逻辑关系，OK，好，那这个要有语境，你会更好理解，是讲电视节目，讲电视节目，OK，也就是说，所以我加上电视节目是说，在那些不含政治内容的电视节目里边，观众们却能看到政治内容。再说一遍，在不含政治内容、政治性内容的电视节目里边，观众们能看到政治性内容。好，这就是这句话的意思，听明白啊？好，我再往下给你一些，把这个给你来，请把 A 和 B 两句再看一下。这是美国高考题，美国高考题把它作为选项，把它作为选项，所以你必须理解 A 句的意思。你要理解不了 A 句意思，你选项就没法选，听明白？好，请看 B 句意思。B 句意思说，电视观众们 too passive。To be aware of public content on television。好，B 句是什么意思？能看懂吗？好，B 句有个 too，太怎么样而不能怎么样，对吧？好，他的意思就是说，电视观众们太被动，太被动，以至于什么？对电视节目中的政治性内容意识到了没有？意识不到，意识不到。好，陈萌，你的问题我一会儿再回答你啊。好，这个 B 句怎么翻译？翻译成电视观众们太被动，太被动。简单来讲就是太不敏感，所以意识不到电视上的政治性内容。能听懂吗？那我请问大家，A 和 B 两个意思是相反的还是相同的？A 和 B 两句是相反的意思还是相同的意思？相反的，没错，相反的，相反的。好。那么 B 句是什么？B 句是文章中的句子，A 句是什么？A 句是选项中的句子，选项中需要你选的。那么我们看，可以看选项中和原文中正好观点反了，因此 A 选项这个选项对不对？这个选项对不对？所以这选项是不对的，对吧？是不对的。怎么讲呢？就原文说电视观众们他太被动，太不敏感，所以意识不到。电视节目中的政治性内容意识不到，而 A 选项是说，在没有政治性内容节目里边，
观众们却能看到政治性内容，这说明观众们很敏感。A 剧表明观众很敏感，政治很敏感；B 剧表明观众不敏感，没有政治敏感，没有政治敏感性，所以 A、B 意是反的。因此呢，所以大家看到没有？你是需要能够精准理解 A 剧中的意思，A 剧中的 where 状语从句是讲在哪里看到，在根本就没有内容里边去看的内容。OK，好，都理解了吗？都理解了啊。好，那么刚才陈峰问了一个很好问题，问了一个很好问题，就是说你这定语从句定它，然后代词又指代它啊，英文中会不会有这样情况？好，不会有这样情况，不会有什么情况？大家记好，听好啊。也就是说，你这 where 它的先行词叫 content，同时又出现在 where 从句本身里边，这是不会出现的，因为逻辑上讲不通啊。怎么讲逻辑上讲不通啊？你把它改成简单句，改成简单句就说成 There is no political content，然后把 where 还原是 in the political content，在政治内容里边没有政治内容，这句话讲不通啊。陈萌听懂了吗？在政治里面内容里边没有政治内容，这句话讲不通啊。OK，好，如果要讲简单的小的规则，就是说什么意思啊？where 引导的从句。它的先行词不可能再被定语从句所指代了。好，where 引导的一个定语从句，对吧？它的先行词是 PC 吧？那么这个先行词不可能再在定语从句中出现了。所以这你的 none 又要指代先行词，这是不没法这么指代的，听明白吗？啊，好，整个句子修饰谁呢？前面问了，整个句子是修饰 where 语部分，是说在哪里看到政治内容？在哪里看到政治内容？在没有政治性内容节目里边看到政治内容，OK，说明他们很敏感。可是底下说他不敏感，有政治内容都意识不到，所以两个意思是反的，懂了吗？我觉得解释的还可以啊，已经很清楚了。因为说真的，我这么解释其实也是当时我在给那个北外的老师啊，就我的同学，我的朋友啊，这么解释。解释完之后，他恍然大悟，说。哇，马俊老师，原来 where 是什么地点状语从句啊？我从来没有意识到，从来没有想到过，所以我就告诉他说：“你作为老师啊，你要招 SAT，你对句法结构要非常清晰、非常精准的去理解，你不能看大概，不能看一个含含糊糊的，听明白啊？”所以我对分析句子，我为什么分析的非常精准，就是因为对所有各个方面的逻辑结构、语法结构。都特别清晰，所以不会出差错，不会看错。好，这就讲完了。我们再回到前边看其他同学。啊，前面说我说整个句子修饰词先行词，所以句中的一个词就不能是先行词。对，是这个意思，浅浅是这个意思。这个仅限于 where 啊。啊，我其他是一样的，因为你从句要修饰那个先行词，然后先行词又在从句里边，怎么可能呢？明白吗？不会这样子的啊。好，我们再看，这是其他同学的翻译，其他同学的翻译，我们分别看一下，他们都是错在哪里啊？好，电视观众看政治内容，什么都看不到，这就是没有理解 where 的用法，where 定语从句哦，状语从句。好，第二，电视观众看到了本地没有的政治性内容，他这么翻译，显然也是把 where 从句看成定语从句了，对吧？把 where 从句看成定语从句了，然后说什么样本地没有的政治内容。而且把 none 指代搞错，把 none 指代搞错。好，一二都是把 where 当定语从句来看了。第三个，电视观众往往在没有人的地方看政治内容。好，第三个翻译呢是把 where 看成地点状语从句，理解到了，但是没有人，他把 none 指代搞错了。大家能体会到吗？所以呢，我从大家的翻译，从中国人的翻译，我能看出他对英文理解哪里出差错了。能体会到吧？电视观众往往在没有人的地方。看政治内容，所以这位同学比上面两位同学水平要高一点，他能看出 where 是地点状语从句，但他没有理解 none 是指代政治内容，所以他变成没有人的地方看政治内容。OK，好，要得分，这个第三个得分还是不错的啊。好，第四个，这个地方没有人在电视上看有关的政治内容，第四个没有第三个好。第四个没有第三个好，为什么？第四个是把 where 从句看成
定语从句修饰 viewers 了，是吧？看定语从句修饰那个 viewer 观众了。OK，好，第五个呢，电视观众总能从节目里看出些政治内容来。好，第五个比第三个好，总能从节目里。从节目里，他能看出是地点状语从句，但那个节目里呢，他指代的不是特别清晰，指代的不是特别清晰，所以也是那指代不是很明确，对吧？能看出来，OK？好，在不可接受政治性的地方，第六个译文呢，也把 where 看成地点状语从句，很好。人们根据电视了解这种情况，在不可接受政治性的地方。所以这个指代还是有点问题，OK？所以整个六个翻译都是不正确，OK？但有的好，有的不太好，OK？好，我们再回到下面一个句。所以刚才那个句大家可以看到，很简单的句子，但是呢，哎，就这个啊，没有生词吧？但是逻辑关系出不来，意思就会错。好，再看这里一句，看一下，给他一些时间，看懂之后把中文写出来，好吗？好，请大家大胆判断，这个 where 你觉得是引导什么从句，或者说它是跟哪个词有关系？所以对于从句，你一定要知道哪个词有关系，对吧？好，contrast 表对比，contrast 表对比，对吧？对照对比，OK？我相信其他词大家都认识了，对吧？显示出表明是吧？indicates 对吧？好，这逻辑怎么串？好，罗娜是说暗示在没有对比的观点中的对比，where while 暗示在没有对比词的观点中的对比关系。好，罗娜同学，那你觉得这个 where 是什么从句？这 where 是什么从句？好，罗娜的翻译应该是定语从句是吧？定语从对，罗娜果然说定语从。OK，好，陈萌认为是状语从句。好。好，就在状语从句和定语从句中间来选择，所以我们看到什么？where 引导的状语从句和定语从句很容易混淆。我们后面还有很多练习，OK？单词 why 暗示对比，定从，状语，好，状语定从，状语定从，OK？好，同学们，这个你要看成状语从句，或者看成定语从句都可以，但意思会不一样。但有更多上下文，你会更好理解了，OK？好，我们先按照状语从句来理解，同学们。我们按照状语从句来理解，好吗？如果是状语从句的话，那么就是没有对比这样的地方，对吧？那么这样的地方呢，其实它要修饰动作 indicates，对吧？indicates，听明白？好，那么可以翻译成什么？在没有对比含义的情况下，这个地方我把它翻译成在什么情况下？好，大家记下来，动笔记。这个 where 它可以表达在什么什么情况下，叫 in circumstances such that，OK？啊，如果没听到，我在这写给大家看啊。你可以把它 where 理解成叫 under，OK？我刚才说 in 是错的啊，under circumstances，circum 怎么拼？我不太会拼了，circumstances 这么拼吧，大概，such that，OK。这个 where 可以表示在什么情况下，在某某情况下，OK。好，就在没有对比含义的情况下，然后呢，通过 while 连接就可以表达对比。这些在讲干嘛？这言外之意在说什么？能听得懂吗？无言外之意。OK，好，那么其实这是要讲什么？讲这个 while 在这个词在这里用错了，它是那个GMAT 考题，GMAT 那个就是那个什么叫什么工商管理那个英文考试，然后就解释这个 while 用错了，就说在没有对比含义的情况下，它用 while 连接，
却采用了 why 来表达对比含义，所以这个 why 是用错了，听明白？OK，好，所以就理解成地点状语从句是这么理解的啊，就在没有对比含义的情况下，它却用 why 来连接，来表达了一个对比含义，就本来是没有对比含义，对吧？它却用 why 来连接，也就是说这个 why 用错了，能听懂吗？能听懂吗？OK，好。这是理解成地点状语从句啊，修饰 indicates。那如果理解成定语从句呢？理解成定语从句，那显然它要修饰哪个词？修饰 ideas，对吧？好，ideas。那么我们要把 ideas 就看成是句子，对吧？在没有对比含义的这些句子里，在没有对比含义的这些句子里，这些内容里边，然后呢，用 while 添加 while。就可以表示一个对比含义。那这样给人感觉是在解释 why 的用法，是在解释 why 的用法是似乎，就是在那些没有对比含义的这样句子里，这样的这样的 idea 里，对吧？然后你用了 why，就能表达出一个对比含义。这还在解释 why 的用法，就是 why 可以表达对比含义。OK。啊，所以意思不一样，能听得懂吗？好，原句是把它理解成地点状语从句，就说在没有对比含义情况下，它却用 why 来表达一个含义的对比了，那么这个 why 就用错了嘛？好，都是美国人写的句子啊，所以我们要理解这 will 用法啊，在没有什么的情况下，没错。好，陈鹏说了，问得好，在没有的情况下，怎么突然感觉有让步的感觉？有让步感觉，没错。我今天就会讲到，这 where 的确有让步对比的意思，的确有，的确有啊。好，接下来接着耐心的听我往下讲，好吗？OK，好，刚才讲到状语从句，讲了定语从句，我们回到第三个句子看下来，同学们。好，这句话比较简单啊，这句话很简单。你觉得这句话是什么？是这个 where 应该是个什么从句？好，这句话意思很简单，可以翻译一下什么？一个人清楚自己要去哪儿，就是一个清楚自己要去哪里的人，全世界都会为他让路。这句话显然是讲，我们要有清晰的目标，对吧？要有很清晰的人生目标啊！有了自己清晰的目标呢，你才能去专注去做事，对吧？所以讲目标啊，人生目标很重要，其实讲这个意思，对吧？好，being 从句非常好，非常好，你们都知道是 being 从句，也就是说，其实我是什么？是整个 where 从句，整个从句用来做动词 knows 的宾语，对吧？因为 knows 缺东西啊，knows 什么东西啊，对吧？知道自己想要去哪里的这个人，全世界都会为他让路。OK，所以做宾语从句啊，什么做宾语？大家可以想象，假如这个 know 知道它是一个不及物动词，那么就会把它理解成地点状语从句。那么理解成地点状语从句，就会翻译成什么？听好啊，就翻译成在他去的地方。这个人在干嘛，对不对？在他去的地方，这个人在干嘛？但是因为这个 know 是及物的，明白吗？是及物的，是要知道什么东西，是知道他要去哪里。翻译是不一样的，能听懂吗？好，体会一下啊。好，我再请问大家一个问题啊，都很重要啊，我问的问题都非常重要。也许尽管你以前没有考虑过，但是一定要按照我的思路来。请问这个 where 有没有疑问的意思？问自己，记下来，这个 where 有没有疑问的意思？哪里呀？这样的疑问意思有没有？没有吗？我要说有呢，知道自己要去的地方是吧？好，有吧？Simon 说有，OK，那就比较含糊，比较含糊啊，可以说没有，可以说有。知道自己要去的地方，同学们，
其实是有疑问意思的，哪里哪里有疑问意思的。OK，好，关于这一点，我让你们参照啊，参照什么？参照我的新书，我的新书里面会详细分析名词从句，名词从句那个 where、when、how、why 什么是 what、who 有疑问意义和没有疑问意义，有疑问含义和没有疑问含义，差别特别大，差别特别大。OK。啊，到时候可以参照。我今天也会涉及到，为什么要涉及到？因为还有很多问题要说的。好，这个 where 有疑问意思，就是他要去哪里，知道了解自己想要去哪里。所以这 where 是有疑问意义的啊。好，整个 where 从句是做宾语，宾语从句很简单。这是谁说的？这是美国著名作家，这谁？Emerson 跟说的啊，就这位啊，对，他的一个名言。啊，我觉得这句话说的特别好，其实就讲到人生有目标、有方向很重要，对吧？OK，好，我们再回到这篇短文里啊，这篇短文里，这篇短文其实也讲到啊，和刚才句子意思差不多，自己看一下啊。好，这里其实有小难点啊，我很快说，看完了吗？我很快说一下啊，这个 life 这个应该是 EPS 是什么？是 is 啊，life is a long long journey 是吧？然后这 EPS 是什么？这 EPS 不是 is，这是所有格，这是所有格，听明白？这 EPS 是 is，life is a long long journey，人生是很漫长很漫长一个漫长漫长的旅程，很漫长的旅程。OK，好，这是个知识点。第二知识点是在这，so 这个 so 你们刚才是翻译成因此了吗？好，不要理解成因此，这个 so 是什么？是指代前面这句话的意思，它摆在 to 的后边，相当于做一个宾语的意思，听明白吗？这个 so 啊，它是指代前面整个句子，它同时放在 to 的后面做宾语，不是就像浅浅，不是就像，不是 as，这 so 有指代作用。啊，你要说正如的话，就是 as 那感觉的，还是不一样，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啊。好，相当于 we are told so，就说人生加引号，你看加引号，就人生是个漫长旅程。我们经常听到有人这么说，或者说我们经常被告知嘛，我们经常会大人们或者大人们人们经常这么告诉我们，对吧？如此告诉我们，所以如此如此这个 so 一下如此如此什么，就如此就前面这句话。我们被如此告知，我们被如此告知，就 told us so 嘛，明白了吗？所以这 so 啊，其实是前置提前了，它真的是应该 told 后边去。这在考研句子里边出现了很多这样提前的 so，前置的 so。我提醒大家啊，很多书会误读的，会把它看理解成因此，不是因此。以后大家注意，这个 so 在前面可能是往后面拿，它是指代上文的。OK。好，这是个知识点。就人生个漫长旅程啊，人们经常这么说，我们经常听到有人这么说。OK，啊，好，然后呢？可是我们大多后面接着往下看，叫 most of us，我们大多数人们呢，would not set off，would not 加双重否定，有看到吗？加双重否定，看到了吗？好，那么如果不清楚，不知道自己要去哪里。那么我相信我们一般不会开始一个旅程，哪怕是再怎么一个短的旅程都不开始的。言外之意就每次开始一个旅程，我们都要清楚知道自己要去哪里。如果不知道自己要去哪里，我们就不会开始一段旅程。能听懂吗？所以双重否定要看出来。OK，好，然后这个旅程是指普通的真的去旅行那个旅程，听明白？为什么？这里。他把 a journey 普通的旅程和 life's journey 人生旅程做对比，这个对比的关系你们看到了没有？a journey 就普通的旅程和 life's journey 人生旅程做对比，做对照，你们看到没有？刚才，所以我把我的这个理解英文句子的思路或者说。理解过程都展示出来，啊，
你就告诉大家，你们要理解句子要理解到什么程度，就是说你们要看到句子内部的对照关系，OK？为什么我这么说它对照呢？它是用乌镇车有那么一点虚拟的感觉，乌镇车有点虚拟的感觉，它在做类比，在做类比，什么类比啊？就说我不说人生旅途吧，哪怕就是真的一趟真正去旅行，对吧？如果我们不知道自己想要去哪里，我相信我们中的大部分人都不会开始这样的旅行，因为你没有目的，没有方向嘛，对吧？你买火车票买到哪里？不知道，是不是？OK，啊，所以他用了一个虚拟的表达，所以能看出这是一个普通的、真实的一个旅行。如果不知道我们要去哪里的话，我们是不会开始一段旅行的。那么人生道路也是这样。好，后面再又进行对比。然而呢？然而呢？啊。许多人在人生旅途上却毫无方向，毫无方向。这个对比看出来了吗？就你在真实旅行、出门旅行的时候，你不知道自己去哪里，你是不会开始旅行的。可是，在人生道路上呢，你真的也不知道自己往哪里走，可人们依然在走自己的人生旅途。听懂了吗？OK，所以这个句子其实。你知道这是哪里句子吗？这初中二年级，就是我在辅导一个初二学生，初中二年级课本上的句子，我觉得真是蛮难的，其实是吧？原点有这么多啊。好了，这个 will 从句，大家能看出来是什么？是做介词 of 的宾语，所以它也是一个什么？宾语从句，听懂吗？宾语从句。晨曦啊，惊叹什么？哇塞，惊叹什么？OK，觉得挺难的是吧？好，我们再这么多原点，它其实我要讲还有更多的原点，其实还有更多的原点。OK，啊，这里还隐含了还有更多原点啊，讲就麻烦就不说了啊。好，现在听明白了啊。OK，陈鹏说，without 短语做状语，状语中的 where 从句做宾语吗？很好，陈鹏，你这是对的啊。这么讲啊，这么讲。整个 without 短语，without 介词嘛，是吧？整个 without 这叫 without 短语，听明白？那么这个短语是干嘛？是做动词的，修饰动词的，并且它和动词的否定谓语构成双重否定，所以它是做状语没有错，是做状语没有错。然后在 with out 这个短语里边，它接了一个 of，是 of 这个介词 of。他接了一个 where 引导的宾语从句，因为介词带宾语的，在英文中两类词带宾语，哪两类词？一个是动词，一个是介词，听明白？动词和介词，所以我这属于介词后面接 where 从句做宾语，是宾语从句。所以我可以翻译成一个条件的意思，without 也可以表条件。假如我们对自己去向。目标、目的、旅行的目的地不明白、不清楚的情况下，我们大多数人是不会开始一段这样的旅行的，哪怕是最短的旅程行程，对吧？所以用虚拟语气乌镇这出来了，然后 without 表示一个隐含的条件，隐含的条件，OK，好，然后宾语从句，啊，通过这个可以类比，可以看出类比关系，一个是 life journey。一个是普通的 journey，OK，好，这句话讲完，没有疑问了吗？初中二年级的书上的啊，我当时看完这句话，我觉得初二的就这么难啊，是北京的一个很好的中学，一个很好初中，因为我在辅导这些中学生的时候，我发现他们老师也很厉害，就说把高中高考啊，高中的东西塞给初一初二的学生去看啊。OK，前面问了一个好问题，好。所以我刚才说了嘛，这句话有很多原点，我没讲嘛。好，这个 idea 为什么不加 s？为什么不加 s？很简单，这个 some 它是讲可以加单数，some 可以加单数，在我初级书里有，some 可以加单数，不加 s，听明白？是某种某一点这个 idea 是表明 idea 很少，some 可以加单数名词，所以这又是一个原点，OK？如果再问原点，同学们，这个 without 是个否定词，否定词为什么不会用？这没有用 any 呢，而是用 some 呢？这都是问题，听明白？所以 without some
或 without any idea, without some idea。你能体会这种感觉不一样吗？哈哈，所以传统语法或者我们一般老师说 some 不能用在否定句，这其实也是误读。我这 without 是否定吧，用 some 吧，对吧？是可以的啊，只不过意思不一样。Any idea 是一点啊，丝毫都没有。Some 呢，就是有那么一点啊，程度是不一样的。OK，好，不说了啊，不是我们话题啊，不是我们不要话题。好，B 从句，我们再看这句话来。好，过去了啊，我们接着往下看新的例句。所以，当然你要是听我讲英文的话，我会讲得很细致啊，那么这样就会有点跑题，是吧？我们还是围绕这个 will 从句来讲啊。好，这句话很简单，这句话很简单，怎么翻译呢？好，这句话意思说我扔下手中的书，穿过房间，径直走到他坐的地方，对吧？好，那么这个 where 从句大家看到了啊，它是做什么成分？这个很简单。做介词 to 的宾语，所以它还是宾语从句，还是宾语从句。好，那么这个宾语从句就比刚才的要难一些，能体会到难吗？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体会啊。好，这个宾语从句和这个宾语从句都是做介词的宾语，听明白？你体会啊，这两个 where 从句感觉不一样吧？大家看看啊，where we wanted to go 和 Where she was sitting，这两个 where 从句感觉是一样的吗？不一样，怎么讲不一样？我这个 where 体会一下，其实它没有疑问意思，能体会到吗？这个 where 是没有疑问的意思。好，没有疑问的意思，这个 where 呢，我可以把它变成哪样？我完全可以变成 to the place。Where she was sitting，所以我把这个 where 就变成了 the place where，能体会一下吗？好，这个一个 where 这个词就等于 the place where，OK，能体会到吧？就是我扔下手中的书，然后穿过房间，一直就走到哪里？走到他坐的那个地方，不是说他坐在哪里。所以这个 where 没有疑问意思，说他坐在哪里呀？不是，是 the place where。好，我给你举个例子，同学们看一下啊。好，这就有疑问意，能看到我的这个板吗？能看到？I didn't know where she was sitting。我当时不清楚她坐在哪里，我不知道她坐在哪里。好，能看到这里吗？我写了一个例句，能看到吗？能看到我写的例句吧？能看，OK，好，完全一样的，在结构上看来完全一样的，where she was sitting，where she was sitting，但逻辑意思不一样。上边这个是没有疑问意思，底下是有疑问意思，大家好好体会一下，体会一下，好。这有疑问意思。好，Aaron 说，所以跟动词语义有关吗？Aaron 问了一个好问题。对啊，底下是动词宾语，是动词宾语。OK，好，我给你答案，我告诉你答案，听好啊，听好。如果你体会不到，或你没有不能深刻理解它是疑问意思还是没有疑问意思，如果做不到这一点，没关系，看我的书好吗？我的新书叫《名词从句超精解》，里面会非常深入、详细、系统的去讲。我告诉你怎么去看，我告诉你方法。我现在就不讲了，到时候你们看书，因为很系统。很多时候，同学，我再说一下，很多时候为什么同学们问我问题，我不回答，不是我不愿意回答，不是我不能回答，而是因为我一两句话讲不清楚，明白吗？所以很多人问到我问题。我一两句话讲不清楚，我就不答。为什么不答呢？因为怎么讲？因为我书上会给你系统东西，所以我一直坚持一个理念，说同学们，你们学英文的一定要有体系。
如果没有体系，没有系统的，不能掌握是系统东西，你那知识是没有用，碎片的知识是没有用的。你相信我这个观点，不光是英文，其他所有的东西都一样。你学了一个东西，你没有掌握它完整体系、系统的东西，不能构成体系，碎片的东西是没有用的。OK，啊，对，一句话说不清楚。其实很多时候问了我问题，我都想超级电话，我给他打电话打过去，我跟你讲2个小时，就这种感觉，听明白？啊，好，所以呢，关于名词性从句，疑问还是？老师能问哪本书？名词从句造型简，你现在还看不到，因为是在8月底，现在在印了，在印刷，大概就要十几天，然后再来还要到全国，大概9月初吧，9月初你们就应该能够看到，OK，啊，400多页，名词从句造型简，我相信你们看完我那本书，你就真正理解名词从句怎么回事，真正意识到啊，太多东西你们以前不知道，没有看到。OK，好，陈鹏说北京时间是北京时间。好，陈鹏是在国外是吧？是在哪？在瑞典吗？还在？啊，前段时间有朋友在瑞典跟我联系。好，上面叫名词性定语从句，我在写字里啊，叫名词性定语从句啊。你先记下这个术语吧，这样好像提前熟悉啊。名词性定语从句。好，底下这个叫什么？叫名词性疑问句，名词性疑问句。OK，好，这两个术语的，如果大家没有听说过也没关系，好吗？没关系啊。好，我再解释一下。首先，你这个 will 从句，它做 to 的宾语，所以它是个宾语从句，是宾语从句，是名词性从句，对吧？是名词性从句。OK，然后底下这个 will 呢？底下这个 will 它做 no 的宾语。所以它也是个宾语从句，它也是个名词性从句。因此，我们首先要对这两个从句定义是，它是名词性的，它是名词性的，明白吗？是名词性的。OK，好。其次呢，这个 where 它等于 the place where 它就是个定语从句的形式了，对吧？所以这个 where 呢，它具有定语从句的特点，但它又是名词从句，所以把它叫做名词性定语从句。底下这个 where 呢？他有哪里？我不知道他坐在哪里。他有疑问意思，他有疑问意思啊！疑问意思，你又不能把它叫做说疑问句，因为它是做宾语，它是个做 no 的宾语，所以它是个名词性的疑问句，明白吗？所以像这样从句啊，它有2种特征，既是名词性从句，同时有疑问意思。然后上面是既是名词性从句，同时有定语从句的特点。什么叫定语从句特点啊？因为我把 where 可以还原出 the place where，都能听懂吗？就把它叫做名词性定语从句，因此大家以后，你们看到名词性从句，你要区分它是有没有疑问意。简单讲啊，有疑问意思，哪里呀、什么呀、谁呀，有疑问意思就是名词性疑问句，没有疑问意思就是名词性定语从句。OK，好，简单区分一下啊，因为这个东西说呢，我刚开始学的时候我也不知道，大概几十年前啊，20多年前我自己也不清楚，后来慢慢哎发现不一样，懂吗？好，如果你们以前没有听说过。那我建议你今天第一次听说，你记下来好吗？记下来，以后再慢慢去体会。好，我再提问一下啊，有同学以前听说过名词性定语从句和名词性疑问句这两个区分吗？有多少同学听说过的？我看一下，名词性定语从句和名词性疑问句听说过这两个术语的，有吗？好，Aaron 听说过，好，大部分同学没有听说过是吧？OK。好，我建议大家区分一下，区分一下啊，因为差别非常大啊。好，这样会让你精准理解句子意思。OK，好，明总讲完啊，我们再回到这个例啊，在这个例句啊，这个例句很好玩，讲什么？什么叫 home？对 home 下定义，home is where the Wi-Fi connects automatically 啊，什么意思啊？家什么是家？家就是那个 Wi-Fi 能够自动连上的地方叫家，对吧？你回到家里。你们家的 WiFi 自动连上，对不对？好，这就加 OK。那么这 where 从句是什么？在这里是吧？它是个表语从句，对吧？什么叫表语从句？放在 be 动词后面，放在 be 动词后面，我们把它叫做表语从句，是不是？OK。好，请问大家，这个 where 有疑问意思吗？这 where 有疑问意思吗？有没有？有没有？没有疑问意思，对不对？没有疑问意思，对吧？很好，没有疑问意思，所以它就是个。从结构上来讲叫表语从句啊，
从逻辑意思，逻辑意思就不同角度来看啊，从逻辑意思来看，它应该是个名词性定语从句，名词性定语从句怎么讲？你可以把它变成 home is the place where，OK？好，什么是家？这个定义很好。我们再来个定义，曾经有人，比方我相信大家听过这句话啊，叫什么？你心在哪里，家就在哪里，对吧？叫心安即即是家啊，什么？心所向，家所在啊，有很多表达，我们可以把它说成什么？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你心在哪，家就在哪，对不对？好，叫 Home is where the heart is。啊，这也是很怎么讲，很常见、蛮出名的一句话。OK，有一天我去我的朋友家，我看他买的那个挂件饰品上面就写了这句话，我就问他，哎，我说这句话你知道什么意思吗？他不知道啊。我说这句话说得很好，你心在哪？你的家在哪，对吧？不是说房子，家不只是一个 house，不是一个屋子啊。这个屋子你住进去，如果你不能让你心安那就不是家，对不对？OK，好，这都是表意从句，都没有疑问意思。OK，好，名词从句讲了，定语从句讲了，表意从句，我们再看这样一个句子，这是有同学问过我，在微博上问的啊。好，这句怎么断？怎么看啊？难一点了。Effectively 是有效的，应该听得懂。Professional 是职业的，对吧？Training 是训练。OK，这句话大家会怎么理解它？好，请大家告诉我哪个是主句谓语，哪个是主句谓语？非常好，这主语从句，从哪断开？从这断开。从这段开，对吧？前面 where 引到的是个主语从句，整个 where 从句做主语嘛，所以叫主语从句。主语从句是主语从句，然后主语从句里边呢，有了 feel 这个动词，后面省去了 that，接宾语，接宾语从句。主语从句里边又嵌套了一个宾语从句，听明白吗？谁是 doctor？Dr. Shetland feels that the system is not working most effectively。所以他问为什么有两个 is，现在就你能回答他了吧？所以其实有两个 is，想问这句话怎么回事，有没有错误？没有错误啊。好，这个 is 是主语从句里边嵌套了一个宾语从句，宾语从句的谓语。然后这个 is 呢是什么？是真正主句的谓语。主句谓语是 is，主句的主语呢？句子主语是哪个？句子主语是整个 where 从句。OK，好，那这句话怎么翻译？这句话怎么翻译？同学怎么翻译啊？好。在翻译之前，你可以想想这个 where 有没有哪里这样的疑问意思？有没有疑问的意思？哪里这样的疑问意思？有没有？提问一下。没有疑问意思，对不对？没有疑问意思。所以到今天，至少你以后意识到了，名词从句里边的那个 WH、where、when、什么什么、what、which。啊，who 这些 WH 这个连词可以有疑问意思，可以没有疑问意思，也就提醒你们不要一直想着要翻出疑问的意思，听明白？很多时候是没有疑问意思，OK，没有疑问意思。好，有同学问到这个 when 可不可以换成 that，可不可以换成 that？换成 that 意思就不一样了。但也许大家体会不到啊，换成 that 和 where 意思不一样了，它这里暗含着一个抽象地点。好，抽象力什么意思啊？我们就说这个博士叫 Shapland 这个人，这个博士好吗？他觉着，他认为，他感觉到，他认为是吧？好，他认为什么？这样一个系统啊，这个系统什么？它的
运作效率不是很高，听懂吗？It's not working most effectively。就这样一个系统啊，它的运作效率不是非常高。好，然后你把 will 添上去，把 will 添上去说，在这个地方不高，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是指哪个地方？好，这个地方是指，其实 will 相当于指后边的这个地方。我按字面翻译啊，我按字面再跟你说一遍啊，叫 Shapland 这个博士这个人，他认为这个系统它运作的运行的效率不是特别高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关于职业培训，关于职业培训。好，再按照地道汉语翻译，可以翻译成他认为该系统在专业培训上的运作效率不是非常高。再说一遍，他认为该系统具体什么系统，上下文会有的。他认为该系统在专业培训上边的运作效率不是特别高。好，为什么用 where？就是说，因为你这个系统运作效率高低体现在不同的方面。听明白吗？你一个系统它运作效率高低，高低是根据不同的方面表现出效率不一样，明白吗？所以这个系统现在运作效率不是最好的，那么是在哪方面表现在哪方面呢？是表现在专业培训这方面，它的运作效率不高。换句话讲，它在其他方面它的运作效率也许很高，只不过是在专业培训这方面这一块，它的运作效率不是很高。所以这个 where。它引导的从句呢，做主语从句，然后这 will 暗含着是和谁呼应啊？和这个 professional training 进行呼应的，这就是英文的造句的思维思路过程，但跟汉语差别蛮大的，是不是？好，这是老外写的句子，母语人就可以造出这样句子。OK，好，我再简单说一下啊，就这个人啊，认为该系统运作效率不高的地方，不高的地方是在于后边这个方面。我这么翻译，你听得懂了吧？对吧？这更好理解了啊！所以这 where 你体会了一下，它真的没有哪里这个意思，并且你还能体会到它表达的是个什么抽象地点。所以我为什么要把 where 从句单独作为专题来讲？是因为它真的很难，而且它在考研中或在 GRE 考试啊，什么 SAT 考试那个阅读中大量出现。所以我今天的课，像让你们某种讲，让你们好好开开眼界啊，让你意识到这个 where 不是大家通常想象那么简单啊。我这个 where 第一既没有哪里的意思，同时它也不是表示具体地点，它表示抽象的地点。都记下来，记笔记啊！表示抽象地点，你在体会这前面这个讲的，比如前面这个例子，前面这个例子啊，我放下书，径直穿过房间，径直走他坐的地方。他坐的地方，这个地方，这个 will 第一没有疑问意思，但是这个地方是表示具体的地方，没问题吧？都记笔记了吗？这是个具体的地点，具体的地点，非常具体。他坐在的地方，他坐的那个地方是非常具体的地方，对不对？非常具体，OK，所以你能体会到，where 它可以表示具体的地点，也可以表示什么抽象的地点，像我这里就抽象地点，看到没有？这抽象地点更难理解，而且呢，这个 where 当然是没有疑问意思，是没有疑问意思。所以从结构上来讲，它是个主语从句。但另一方面，从逻辑意思上来讲，它是个什么？是个名词性定语从句，名词性定语从句。好，按说 where 可以换成其他词吗？不可以换成其他词，因为表示抽象地点，我们用 where，不会换成其他词，就是用 where。不可以，不可以，OK？好。你们也可以问问自己，问问自己，假如把这个 where 拿出来的话，你们会填 where 吗？会填 where 吗？OK，难了吧？
所以能体会到，你能体会到我们中国人的思维和母语人，英文母语的思维差别很大，OK，差别很大。我告诉我自己，因为我对 will 有深深的理解、深深的思考研究过，所以在这个句子让我写，我能填充 will，为什么？因为我能看到它和下文是有联系的，和下文 in respect of，in respect of 是关于的意思，是关于职业培训。那么职业培训和专业培训，它是一个抽象地点，是在这个职业培训这点、这一点、这个地方、这个上面，该系统运作效率不是那么好，所以我会用 where 这个连词来呼应一下这个 professional training，这就是英文的构思过程，能听懂吗？有感觉吧，听的。好，填 how 不行，填 how 是表达方式。好，填 how 我会怎么造句啊，同学们？要填 how 我会造成 how 哒哒哒哒，我会怎么写？我会说 is by doing something，因为 how 表示方式，我用 by doing 来表达方式。How 哒哒哒哒哒哒哒 is by doing something，怎么写？听懂了吗？好。所以大家好好体会，当然我知道你听我的课跟听其他老师课肯定都不一样，是吧？因为我真正把英文的构思过程讲给你听，OK？好，徐慧问了一个好问题，那么这里 where 可以改成 the place where？可以，可以，可以，只不过这个 the place 就是一个抽象地点了，抽象地点了，抽象地点了，OK？啊。所以大家现在，我想大家现在想想看啊，想想看啊，所以为什么我们中国人不会写英文句子，就是稍微难一点不会写？那是因为中国人的英文的思维频道不在母语，不在不和母语不在一个频道，明白吗？很多构造方式、构思方式都是我们汉语所没有的。比如说，就这样一个句子，我要翻译成汉语很简单，翻译成汉语就是说，萨普兰博士认为该系统在职业培训上。运作效率不是非常高，你看汉语说的很简单，但英文讲起来，所以英文构造造句方式跟我们汉语思维差别特别大。它是用抽象的 where 来表达和后面这个什么方面、什么方面进行呼应。OK，好，这是 Collins 词典上的例句。OK，这句话写得很好，所以母语人这么写。OK，这是 where 引导主语从句。那么我们可以讲啊，可以讲 where 在句首，它可以引导一个主语从句。那么你不能因此把它死记，说句首出现 where 从句都是主语从句，不一定，不一定。怎么讲不一定啊？我再给你看个例句，大家看，这里一样有 where 是吧？是不是有 where？这也有 where。OK，好，请大家分析。上面 A where 是主语从句，那么 B 句中的 where 是什么从句？自己看一下。好，很简单，有逗号分隔了，同学们有逗号分隔了。然后逗号前后是两个独立句子，是两个独立句子。那么像这样结构应该是状语从句啊，应该是状语从句。OK，状语从句。而且同学们，这个状语从句就是地点状语从句了。地点状语从句，但这个地点状语从句又很特殊，在哪里啊？它有什么含义？表示对比，表达对比的含义，有那么一个对比转折的意思在里边。我说对比比较准确，叫 contrast，有对比在里面。好，你怎么看对比啊？因为 wilderness 就是荒无人烟啊，对吧？荒地啊，是吧？然后 abundant signs of life，生命迹象。OK。啊，好，我先帮我给你解释啊。那么这个句话我会这么翻译啊，我先给你讲字面翻译啊。我 where 可以说那里，就翻译成在那里，但你不能说 there，因为 there 不是连词，不能引导句子，懂吗？好，我在那里只看到了一片荒野，荒无人烟，他们。在同样的地方，听明白？所以整个 where 从句要摆在 saw 后面做状语、做地点。在同样的地方，他们看到的却是，嗯，半的是
黑非常丰富的这个 signs 就是那个什么，标识了、标记了、记号了 of life。OK，好，前后对比就出来，就说在那里我看到的是一片荒野，而他们看到的却是一片生机盎然的景象，对吧？你要按照字面理解，你要按照地点状语从句的这个逻辑去理解，那就是说他们是在什么地方看到了一片生机盎然啊？是在我看到的荒野的地方，他们看到了一片生机，能听懂吗？要按照英文的这个字面去翻译。也就是说，我这 where 它的的确是个地点状语从句，它要讲他们是在哪里看到这些东西啊？在哪里看到的？是在我看到的一片荒野的地方，他们却能看到一片生命迹象。这个逻辑听明白？当然，你汉语翻译不能这么翻了。所以汉语翻译就是说，在同样的地方，我看到是 A，他们看到是 B，A B 是对照的。所以，大家你们现在想想看啊，我要把这个中文写出来，你们能想到会用 where 引导一个地点状语从句来表达吗？我的中文是说，在那里我看到是一片荒野，然而他们看到的却是一片生机盎然。OK，所以英文造句你要好好体会，这个和汉语的不会按照汉语的思维去来的，对吧？好，这也是地点状语从句，有逗号分隔，然后它。摆在句首了，摆在句首呢，它有其他的特殊的意思了。我们这里特殊意思就是什么？就是表示对比关系，表示对比关系。我后面都会总结给你啊，都会总结啊，所以大家不要着急啊，听了觉得有点乱也没关系，后面会总结，非常清晰的总结给你看。好，这句话还有疑问吗？有没有疑问？好，没有疑问，往下走啊。我们再看 C 的一句。好，C 这句，你看我怎么把它根据 B 句来改过来的，是吧？就说，在我看到一片荒野的地方，这个地方，也就是他们看到一片生机的地方。OK，好，我通一个 was 来连接了主语从句和 will 引导的表语从句，听明白吗？所以 C 这个例句啊，我借一个 was 来连接。那么前面就是主语从句，那么后面就是一个表语从句，OK？结构不一样，但是 A、B 两句话的翻译的意思其实是一样的，翻译的意思其实是一样的。所以我对我的学生，我常常强调说，你们学英文呢，千万不要满足说意思看懂就够了，你要给我看结构，要看结构。要看结构，要理解它的构思过程，要知道它英文造句是怎么造出来的，怎么构造出来的。OK，好，我可以把这句话，我告诉你怎么构造的，你体会一下啊。我可以这么写给你看，当然，其实更详细内容，其实我书上写的更详细，更一大堆例子啊。因为我讲课不能讲得太，不能讲得太那个怎么讲，时间有限嘛，毕竟。写书，你知道吗？写书我就特别爽的在哪里啊？我可以非常的，怎么讲，任意的、任性的去写，因为我只要觉得还没讲清楚，我就尽情的去挥洒去写，所以能写到很多东西。因为我就想，一定要写透啊，一定要写透。OK，好，我就写个 signs 啊。好，同学们看一下，同学们看一下啊。其实你能看到吧？其实就是这两个句子合并，在那里我看到是什么，在同样地方他们看到是什么，然后呢，我用 where 来替换 there，因为要用连词替换嘛，对吧？用 where 来替换 there，然后把它放到句首，因为连词应该摆在句首嘛，这没问题吧？所以叫 where，所以我的书上啊就是这么讲的啊，就是这样细细的给你讲它的构思过程，
我把那个句子的构造的底层的原理啊，一点点推理给你看。好，我把 where 写在这里。然后呢，我这不就是构造一个 where 从句了吗？然后把整个 where 从句呢替换第二个句子里面 there，替换第二句子里面 there。好，我再讲一遍啊，听好啊。地点状语从句是怎么构思的？其实构思过程是这么来的啊，这么来的。听好，哦，不好意思，啊，怎么又擦掉了？大家还能想到刚才那个结构吗？没问题吧？啊，我就不再多说了啊。所以其实这里一个我在那里看到一片荒野，对吧？然后他们在那里看到什么？看到生命迹象。然后呢，这个 there 呢？这个 there 你不是连词啊，不是连词怎么办？我换成我要做地点状语嘛，我把它换成连词。那么表示地点连词是 where 嘛，是吧？所以我要这个把这个 there 呢替换成 where，把 where 然后摆在句首，就摆这里来了。OK，好，构造这个从句，这个从句，然后替换谁了？然后替换你这个 live 后面那个 there 那个地方，因为我用 where 从句来表达这个地方嘛。OK。是这样一个构思过程，好，但如果就是有点想不通，没关系啊，你多看几遍，回去可以看回放嘛，多看回放你就理解了。OK，都这么着，我后面还有简单例子。好，我们再看下面这个例子来。好，从这一段开，对吧？然后从这里断开，OK，好，前面是个主语从句，对不对？所以你现在所在的地方不一定决定你将来所在的地方，对吧？所以前面是个主语从句，然后后面是个什么？做动词 determine 的宾语从句，所以 where 引导的主语从句和宾语从句，对吧？其实就讲你们目前所处的位置，你的处境，并不一定就决定你的未来，对吧？因为你的未来有无限的可能嘛，对吧？我们讲，No one is written your destiny for you。你的命运不是别人决定的。Here in America，在美国，你的命运是由你自己去创造，去怎么讲？就跟一个画板一样，自己去绘画，对吧？绘画你自己的蓝图了。You make your own future。OK，你的未来你自己决定。好，这是奥巴马的演说，对中学生的一个演说啊，在这叫 Wakefield 这个学校啊，9月1号开学，对吧？他会对全美的中学生进行发表演讲嘛？就他演讲上的一句话，OK，叫 "My education, my future"，对吧？所以这样，你的未来是由你决定的。所以奥巴马这番话说得很好，说得很好，看一下啊，再看一下。So where you are right now，你们现在在哪里呢？并不决定你们未来最终的命运，对吧？Where you will end up，OK。前两个从句，好，主语从句、宾语从句很简单啊、哦。好，下面这个考研的句子出来了啊，大家看看这个考研的句子来。好，在阅读中你要看这句子，你怎么去解读呢？啊，看逻辑关系意思呢？好，大家能看出这个 where 什么从句吗？能看到吗？找逻辑关系，给我答案，请给我答案。好，状语从句，露露说是状语从句，Seven 说定语从句修饰要定 in which。Seven，好，Alfred 说定语从句，OK。那么一说定语从句，你们就要问自己，它是定哪个名词？它修饰哪个名词？好，接着说，修饰哪个名词？修饰 search，很好，search，OK，修饰 search，好，没有错，正确啊，正确，修饰 search，没错，修饰个 search 或者 single search，OK。那么这个在我的定义从句的书里会讲什么呢？它其实带了两个定义从句，大家能看到吗？
这句有点难啊，这句有点难，的确是有点难。这里一个 that 省去了，that 省去了，OK。但没办法，老外就这么造句啊，对吧？所以因为有很多难句，我在书里就一点点解释，一点解释。好，I have done，就是我所做的，我到目前为止做的每一个搜索，每一个搜索，OK。然后呢，这是个定语从句，That's what I have done。然后接一个 where 引导的定语从句，一直到句末啊，一直到句末。然后这个 where 引导定语从句呢，又定哪个？又定前边所有的这个东西，所以它现在是这么，这是这个，明白吗？所以我在我的高级书里边叫做双层定语从句，双层，它有两层逻辑嵌套的，是嵌套的，它不是并列关系。我想这个一点。有同学可能也不知道了啊，没有看过我的书，也许啊是很生疏，因为我曾经看到有翻译的博士，有翻译博士、翻译专家两个人在讨论啊，就对这种双层定语从句毫无感觉，没有听说过，所以我当时很奇怪，这个翻译博士了都没有听说过双层定语从句，都理解不了这两个双层定语怎么回事。OK，好，我再分析一遍给你听啊，第一层定语从句在哪里啊？第一层的先行词是 a single search，然后接定语从句是 that I have done，这第一层。好，然后第二层在哪里啊？第二层是在第一层的基础上，整个的又做先行词，然后背什么？背后面整个的 where 从句来修饰。你能看到这个洋葱结构，像洋葱一样吧，包裹的。包裹的，所以在 where 定语从句所指代的先行词里边，先行词里边含了一个 I have done 这个定语从句，明白吗？所以叫双层定语从句。你就不能分析是什么？不能分析说 I have done 修饰 search，然后 where 也是修饰 search，不是的，是 where 这个定语从句是修饰 single search I have done，single search I have done。这么修饰的，OK，是不一样的啊。好啊，有兴趣可以看我高级书上有啊，双层定语从句。那么这句话还是难在哪里呀？Cannot 和 not 双重否定，双重否定，双重否定也看出来。所以整个句话可以翻译成，我先直译翻译成：我想象不出我所做的有哪一次搜索。其实就是招聘啊，在下面翻译招聘。我想象不出我所做的哪一次招聘中，这个董事会没有要求我从那些在任的 CEO 中进行挑选。再说一遍，我直翻啊，我还想象不出我目前为止所做的哪一次招聘当中，董事会没有要求我。从现任的 CEO 中寻找人选，那么言外之意你们都听懂了。言外之意就是说，我到目前为止所做的每一次的人员招聘当中，每一次这个董事会都是要求我在现任的 CEO 中去找，听懂了吗？简单来讲啊，我所做的还没有哪一次，我想象不出还没有哪一次别人没有要我这么做。言外之意，我所做的每一次的招聘中，这个董事会都要求我怎么做，对吧？听懂了吧？所以这句话挺难啊，这就是没办法，就是考研翻译，不，考研阅读中很轻而易举、很不起眼的一句话，都这么难啊！双重否定，然后是双层定语从句。这定语从句是定哪个？定我所做的。哪一次、某一次、每一次的搜索中、搜寻中，想象不出有哪一次他们没有让我这么做。言外之意，每一次他们都让我这么做，听懂了吧？没问题了啊。好，到看回放，你把这句好好背一背啊。啊，好，有问了啊。双重否定就直接一层肯定，当然啦，双重否定你直接一层肯定更好嘛。对不对？那你也可以一层双重否定了，因为一层双重否定有点绕。好，一层肯定就翻译成我所做的每一次招聘中，
董事会都要求我从那些在任的 CEO 中寻找人选，听懂了吧？再说一遍，我所做的每一次招聘中，董事会都是要求我从那些在任的现任的 CEO 中寻找人选，这听懂了吗？对吧？好，这句话我们可以背了下来啊。他而且表示现在完成时态，这现在完成时态表示重复是吧？重复时间吧，就每一次每一次每一次，没有哪一次没有这么做嘛。是不是这样啊？中性词有中性词加定义定二的结果吗？有，子期动来有啊有，没问题。OK，这是另外结构。好，这句话我们可以背一下了啊。来，我们一起背一下，我们回忆一下啊。就是我想象不出哪一次叫 I cannot think of 哪一次搜索 a single search。再来一遍，I cannot think of a single search。我想象不出有哪一次的 search。好，什么是 search 啊？我是有做过的，that I have done。这个 that 省去了，就 I have done。我到目前为止所做的哪一次有哪一次不是这样做的？所以每次都是这样做的，是吧？I have done。好，I have done 后面又来个 will 引导定语从句。这 will 引导定语从句就是这个 search 嘛，in 这样 search 嘛，对吧？所以叫 will。好，然后这个设计里面是什么？Where 还是 Where 啊？Where，然后这个董事会叫 aboard，OK，董事会，迄今为止没有让我，所以现在完成时态吧，叫 has not instructed me，has not instructed me，迄今为止没有让我嘛，没有让我干嘛？To look at 去找，look at，然后现任叫什么？Sitting，COZ first，好。整个再串一遍啊，再一起串一遍。我想象不出，I cannot think of 有哪一次的 search a single search 我所做的 I have done。然后在这样我所做的这些 search 里边，有哪一次他们没有让我这么干？Where a board has not instructed me to look at sitting CEOs first。I cannot think of a single search I have done where a board has not instructed me to look at certain CEOs first。请同学们看一下这句话，你对语法要不熟不好的话，老外一遍讲完，你能听得懂吗？老外一遍就讲完了，你能听得懂吗？你抓不住定语从句，抓不住双重否定，你当然听不懂。所以听力不好，语法有关系，OK，句法有关系，明白了吗？好，定语从句，高考题啊，这高考题，我相信大家都参加过高考了，对吧？这高考题，体会一下什么意思？讲完这个，我们休息一下，好吗？好，既然讲 where，那肯定填 where，对吧？当然，如果考试不能这么想啊。考试你得分析了是吧？那这填 where 你就问自己啊，填 where 我这 where 讲谁呀？啥关系呀？是定语从句？是状语从句？是宾语从句？是主语从句？啊，是啥呢？好，有答案的同学告诉我这是什么从句？where 引导的，或者跟谁有关系？好，非常棒，非常棒啊！你们一眼就看出来了。对了。就跟 cases 有关系，对，整个从句当然是定语从句了，对吧？是定语从句。好，那有人问了，那你怎么看出来的？这样讲啊，我现在给大家一条思路，听好，一条思路。以后遇到 where 从句，你的思路是什么？你的解题思路是我啥也不管，我啥也不管，我首先要把 where 从句本身的意思搞明白。第一步。记笔记，你先记笔记，记笔记啊！第一步，我把 where 从句本身意思搞明白。这第一步啊，好，我们现在搞明白。来，他说 consumer 是消费者、客户，对吧？complaints 投诉，整个是主语，就是客户投诉，客户投诉主语啊，已经 resulted in 导致，客户投诉导致什么？导致一个结果，changes。改变，
而且不是一个改变，还很多很多很多次改变。好，改变后面加介词 in 是指哪方面的改变，对吧？哪方面？在法律方面的改变。好，那么整个的 where 从句我就理解了，就说客户投诉多次导致法律的改变。这法律的改变，法律变化应该是法律条文的改变。变革，不能叫变革，我觉得是吧？就是法律条文修改、修订了，对吧？然后呢，这个从句意思我明白了。你现在第二步，听好啊，第二步，你有很笨的办法啊，很笨的办法，没办法，不熟练嘛，啊，不熟练，慢慢练。好，那么第二步怎么办？第二步你就问自己。就说客户投诉导致法律条文的修改，然后拿着这个从句的意思，你跟前面去配去找，就是读者吗？客户投诉导致法律条文修改跟读者没关系，对吧？那就不是修饰读者，那修饰动词吗？向读者介绍，那么向读者介绍。那修饰动词就状语了，修饰状语就是说在哪里向读者介绍，听明白？那就你要是修饰动词就翻译成啊，这些案子、这些案例将会在这样的地方向读者做介绍，好像有点远，能体会到吗？所以只有把这个从句和 case 连在一起翻才懂什么叫 case 啊，案例呀、啊。很多很多案例呀、啊，对吧？什么样案例啊？就客户投诉导致法律条文进行修改了，有这样的各种各样案例，这样的案例将会在本章的后边向读者做介绍，通了吧？所以整个句子意思就是说，关于消费者投诉导致法律条文修改的一些案例。我们将在本章后边的内容中向读者做介绍，就说像这是写书嘛，在这个书在这一章的后边将会向读者介绍一些案例，什么样的案例啊？这些案例当中，客户投诉这个案例的内容就是客户投诉导致法律条文修改了，所以这 where 相当于 in which 就是 in the cases。再说一遍，我把它就改成 in the cases，在这样的案例当中，客户投诉导致法律条文修改了。然后呢，在这一章后边，就把这样的案例，把这样的案例介绍给读者。现在明白了吗？啊，那么这个有一个什么语言现象？就是我前面讲的伪重原则，您看了吗？什么叫伪重原则啊？就是复杂的东西往后摆，对吧？你这个定语从句是很长吧？这定语从句定谁呀、啊？定 cases，它本来应该摆在 cases 后边，可是你跟谓语比，谓语几个词啊？一、两、三、四、五，谓语部分有五个词，你的定语从句几个词啊？一、两、三、四、五、六、七、八、九，九个，5:9，所以把复杂的往后摆，导致先行词 cases 和定语从句分隔了，对吧？好，这句话我们背一下。也能背了吧？背一下啊，一起来一遍。好，在这一章后边，往后一点叫 later in this chapter。好，案例怎么说？cases，cases，什么样的案例呢？我先不告诉你啊，先说谓语，将会介绍叫 will be introduced to readers。好，cases will be introduced to readers。什么样 cases？好，用 will 来引导啊，叫 where。在这样的案例当中吧，where 是后面什么？消费者投诉怎么说？Consumer complaints 已经导致，have resulted in 导致改变，changes 哪里改变？In the law 背出来了吗？就这样吧，啊，所以就能写出来啊。08年江西高考，OK，填 where 定语从句，所以大家可以看出来。但有的同学把它翻译成地点状语从句，导致整个句子意思拧掉啊。不通，逻辑不通，所以修饰它的。因此，我们看到定语从句必然要找到名词，找到被修饰名词。OK，啊，我们休息一下吧。
尽管一会儿，我们今天稍微再还要往后延一点啊，因为很多东西要讲，好吗？你们要休息，累不累？不累，我继续讲。要不要休息？不累，继续，好，继续，好，继续啊，好吧，继续啊，啊，难，继续，有点难，越往后越难啊。好，这是99年考研，99年考研完形填空，大家看一下。好，我们看啊，这句话真挺有难的啊，难度啊，我们一起来看好吗？来开始啊，好，当时间段什么句啊？当安全工作做得好，好，后面就有个结果出来啊，后面讲的是 a climate，这 climate 表示气候吗？这表示什么风气？什么样的氛围啊？什么样的工作氛围啊？这种感觉啊。好，什么样的氛围呢？什么样一个风气呢？后面用 of 来进行说明，引导一个短语进行说明，来说明什么样一个氛围出来了啊？好，那么这个 free 这个要注意，free 做后缀表示没有的意思，是吧？如果不知道，要记下来啊。所以 accident 是事故，free 是没有，那么就是无事故，对吧？无事故。Operations 什么意思啊？就是个运营管理或者运作，对吧？在工厂啊，之前上下文讲一个在工厂是吧？就无事故的生产啊，无事故的运营运作，这样的风气啊，这样的一种啊，就是人们的统一认识那种感觉是吧？这样建立起来了啊，建立起来了。好，那后面按照我刚才讲的思路，听好啊，把 where 填进去啊。其实你就是把后面这个独立的句子，你看起来是个独立句子，对吧？把它逻辑关系，把它意思先搞明白。我们先来理解一下啊，这个 lost 它不是谓语，为什么？因为这肯定是它是才是谓语了，对吧？所以这个 lost 你要想成什么？是个这个分词做定语，定 time，时间损失，然后介系短语来讲怎么样损失？为什么原因呢？因为受伤，我们在这个生产环境就叫工伤啊，工伤，因为工伤导致了时间损失被降到最低水平。好，从句意思就是说，因为工伤所导致的时间损失会降到最低水平。那么这样一个从句的意思，跟前面动词建立有关系吗？跟前边无事故的生产运作有关系吗？跟前面氛围有关系吗？笨办法，听好，笨办法就是真的要一个个去问自己啊，一个个去配啊。好，你能找到关系在哪里啊？我能找到工伤，对吧？受伤了，受伤跟谁有联系？跟事故，无事故，反正跟他有联系。事故 accident 受伤不是有联系的吗？对不对？OK，然后你这一串又是讲什么的？又是要讲什么样一种 climate？OK，什么样一种 climate？啊，好，那么这个从句结构就是刚才有同学说到的，就是一个中心词加一个定语。然后再接定语从句，再定上面的中心词，这样的，看我结构分析啊。所以是 where 引导的，还是定语从句，还是被后置了？他用 where 这个定语从句来解释什么叫无事故生产的风气，什么叫无事故生产这样的风气？OK，啊。好，那么这个无事故生产这种氛围的形成啊，在这样的氛围下，只有这无事故这个氛围下，这个工伤导致的时间损失才会降到最低水平，
对吧？因为某种人就尽量事故少，事故少，事故少，那么工伤就少嘛。那么工伤少，因为工伤导致时间的损失就会少嘛。能听得出逻辑关系吗？对吧？所以能看出，所以你要找到句子之间啊，句子内部各个词之间的逻辑联系，工伤和事故有联系。所以这个无事故的生产的风气形成。那么，什么叫无事故生产这个 climate？然后用定义从句来解释。OK，有了这样一种 climate，那么工伤所导致的时间损失才会被降到最低，然后这样一种 climate 这样一个氛围最终形成。然后这最终形成条件是什么？条件是。你安全工作做得好，才能形成这样一种氛围。有了这样氛围，因为工伤所导致时间损失才能降到最低，是这样一个逻辑关系。OK，好，还是定语从句，还是定语从句。整个句子翻译啊，有很多翻译方式，我可以先这么翻，比如说我会把 when 翻译成如果和翻译条件，当安全工作。圆满完成，啊，做得非常好，做得很出色，所形成的安全生产风潮和风气氛围，将会使得因工伤而导致时间损失降到最低。OK，所以你要把英文理解啊，逻辑关系理解透了之后，用地道汉语去传达出来英文的意思。那么这个和刚才那个句子很像，看一下啊，刚才讲的什么样一种 cases，对吧？什么一种案例？我在讲的是什么一种氛围风气？那么案例介绍给读者，我是这样风气建立起来，然后后面就用定语从句 where 来进一步说明 climate。OK，就跟这里用 where 来进一步说明这个 cases 是一个道理，是这样的 cases 介绍给读者。我们下面是什么？是这样的风气和氛围。建立起来了，在什么情况下？在安全工作做得好的情况下，明白吗？OK，好，这句话我们又能背得出来了啊，又能背得出来。OK，我们来背一下看看，两个定语啊。好，这是别人翻译啊，有问题的。好，我们背一下，第一个，在什么情况下才会形成这种氛围，是吧？When 当 the safety work 这个安全工作是吧？做得很好，叫 is well done，做得很好。OK，好。然后一种风气 a climate，然后用 of 来说一下，叫 of accident free operations。然后我再加定语从句，我把定语从句加上去啊。Where time 时间 lost 因什么原因？due to injuries。is kept at a minimum。好，这样氛围呢，is established。但我刚才背是把这个定语从句挪到这里来了啊，挪到这里来了。OK，好，你们再看这个翻译，因为没有理解 where 从句，有的考研辅导书把它这么翻译，翻译成无事故操作的气氛形成，然后在哪形成呢？在低事故率的安全计划得到彻底实施的地方才能实现。反正我是没怎么看懂这个意思。这个地方你知道吗？它还加引号，因为有点抽象的地方是吧？所以我看到他说地方，我就知道这位作者把这个 where 从句理解错。他看的是地点状语从句，是在什么地方才能实现？看吧，在什么地方才能实现？不就是把这个 where 从句看成是修饰 establish 了吗？对吧？在这样的地方实现了这种无事故的这种生产风这个氛围，其实错误的，不是说在什么地方形成这种氛围，而是什么样一种风气形成了，所以是定语从句。好，考验。原题啊，你要整个逻辑关系填不出来，理解不了的话，
你根本填不出 where，which 不能做成分啊，没有成分对吧？which 要做成分，它没有成分嘛？when 是时间和前面联系不上，和 climate 连不上，if 条件逻辑关系连不上，OK，所以还是把这个句子看懂之后，然后看出 injury 和 accident 是联系，然后将有联系，进一步看到是和 climate of accident free operation 有联系，OK。然后中心词是讲这个 climate，讲什么样一种 climate？OK，、okay、好，这个句子有没有问题？有点难啊。讲完这个，我们现在总结了，开始总结，有没有问题？有问题可以现在提问。当然，这些都挺难啊，真的挺难。回去看回看，然后再多花时间，可以不断暂停，好吧？我们现在没法暂停，如果没有问题，我就继续了，总结给你看。总结给你看，OK，哦，我是这么翻译的。当然，就是呢，这工作做得好，无事故生产氛围就会建立起来。因此，由事故导致的时间损失，就会保持在最低水平。OK，好，陈萌说，为什么把两个定语分开呢？好，陈萌问了一个很好问题，这个问题我就能看出上一期课你没有听啊，因为上一期课我详细讲了伪重原则。还讲了伪焦原则啊，Jim Rudder，你就听过吗？伪重原则和伪焦原则，所以陈毛，建议你把前面的视频好好看一看，好吗？啊，我详细讲第一、第二次视频，我记得啊，就是讲动词那个有讲到啊，好好看一下，因为这是写句子和你分析难句非常重要的原理，这是英文造句最基本的原理，必须知道，好吗？讲简单一点，就说把复杂成分往后摆。那我就再回到这里嘛。你刚才说的这个啊，因为你这个 way 是几个字？way 才两个字，听明白？按道理我承认，你这定语从应该摆在这里啊，摆在这里。可是呢，你这 way 有两个字，你这定语啊这么长，那怎么办？所以由原来这个位置挪到什么后置到句末去。尾重尾巴重尾巴重嘛，所以尾巴重把重的东西摆在尾巴上啊。好，看一下。对，笨说笨啊，笨是笨啊，感觉笨的方法也最好用。没错，这个笨的办法就是你不让试。但其实啊，说真的啊，你要熟练了，像这种你要熟练之后就反应特别快。我这么讲啊，我这么解释很慢，你要熟练之后反应特别快，因为你看。你扫一眼，你看到哦，因为工伤导致时间损失，工伤，你前面讲什么？前面讲无事故，哎，无事故和工伤有联系啊。然后无事故的这种生产氛围啊，那么就是什么样的一种什么叫无事故生产氛围啊？后面然后来解释它嘛。有了这种氛围，你的工伤导致时间损失就会降到最低嘛。然后这样氛围就建立起来了嘛。那建立在这种条件下，在什么条件下？是在安全工作做得好条件下嘛？明白吗？OK，好，我这么细细讲，其实就讲出了英文的构思过程，也讲出了你自己造句，你自己造句也是按照这个思路来造。OK，回去好好多听啊。好，下面给你总结来。总结呢，这个你先不要记笔记，因为你回去回看的时候，你可以暂停嘛，暂停可以记的啊。好，我们简单说一下，为了引导三大重点，三大重点我为什么写四个呢？就是因为。地点定语，然后名词从句里面看一下，名词从句里边我要分出名词性疑问的意思和没有疑问的意思，听明白吗？对吧？前面讲过啊。好，那么这个名词从句怎么看呢？其实很简单，就是拿 will 整个句子来做个主语，做个动词宾语、介词宾语，可以是动词宾语，可以做介词宾语，然后放在 be 动词 is 后面做个表语，这个好判断。难在哪？难在 where 的是跟动词有关系的地点状语从句，还是跟某个名词有关系的定语从句？这两个是难点，是容易混淆，明白吗？所以 where 引导的定语从句和地点状语从句容易混淆，这是难点。还有一个难点，同学们记好，还有一个难点是 where 它的地点状语从句意思特别多，它表达抽象地点的时候，它有各种逻辑意思。这也是个难点，就地点状语从句本身是个非常难、非常难。
我在那个中级，我在那个不叫中级书，高级书都没讲，就是我的新书里面，新书里面有深入分析 where 的地点状语从句的意思，我下面还有例子来讲。OK，好，这个概念有了吧？所以 where 引导三大从句，其中名词从句可以分两类嘛，对吧？分两类，其实名词从句我还可以进一步分三类，还可以分得更多的啊，因为都是逻辑意思不一样。我这么分类不是为了语法。是要告诉你它的逻辑意思都不一样的，有疑问意思和没有疑问意思能一样吗？对不对？你还记得刚才那个词典上例句吗？还记得吗？叫这个该系统在专业培训上边效率不高，还记得那个例子吗？我现在就能背得下来，因为我知道它怎么造的。我们一起来背一下，还记得吗？我为了表达它抽象的没有疑问意思，它叫 Where Dr. Chapland。和 fears 感觉到什么？The system is not working most effectively, is in respect of professional training。就是到了头，这个 Chapland 博士认为该系统工作效率不是特别高的地方在哪里？在专业培训上面，对吧？Where somebody fears the system is not working most effectively, is in respect of professional training。这个 where 做主语嘛，对吧？主语从句嘛，然后 where 是没有疑问意思嘛，你要分得清楚，OK？啊，好，这个更复杂了啊，也不需要记笔记，因为回去你自己再慢慢记啊。我们捋一遍，好，我比较 will 在这三大从句中，从四个方面来比较啊，从四个方面来比较，哪四个方面？结构。怎么翻译？will 本身怎么翻译？叫词义，叫怎么翻译？听明白的意思？指代。然后替换，好，我们慢慢来看啊，在名词从句中，啊，这个结构什么？从结构怎么看？就是 where 从句做三个成分。那么在定义从句中呢，这个 where 它必然修饰主句中的某个名词，比如刚才 cases where，climate where，对吧？这个地点名词可以是抽象地点啊，这我高级算都有。这个 cases 相当于地点嘛。Climate 这个氛围也相当于一个地点嘛，对吧？然后 where 从句，只不过可以把它们分割开来，这是定义从句。然后从结构来看，如果是地点状语从句呢，这个 where 从句是讲动词的。你还记得第一个句子吗？叫电视观众 see 看到了，看到什么了？Political 政治内容，什么地方看了？在什么地方看到了？Where does none 在没有的地方，哎，他看到了。所以这个 where does none 修饰哪个动词啊？就是 see 的嘛，这是告诉你从结构上怎么判断三大从句啊？哎，怎么判断啊？修饰名词的，修饰动词的。好，从翻译角度来看啊，注意啊，你写作和翻译的注意，名词从句的 where 它有两种意思，有哪里的意思，疑问意思，还有没有疑问意思，灵活翻译。这个灵活翻译就很难，这是个难点啊，回家记笔记注意，这是个难点。我后面还有例子啊。这是个难点，考研考了很多这种 where 名词从句，啊，没有疑问意思。OK，好，那么看看定义从句啊，那么定义从句 where 怎么翻译啊？就基本含义翻译成在什么什么的地方嘛，啊，什么什么地方的什么，OK，然后状语从句也是在这个地方，然后发生一个动作，在什么样什么地方，主句动作发生。这个逻辑，OK，好，指代名词从句没有指代，定义从句必然指代名词，状语从句没有指代。好，简单来讲，定义从句才有指代，其他两类从句是没有指代关系的，那么啊，没有指代时候前面名词没有指代的，OK。好，替换，注意啊，替换怎么替换？就是你造句要注意，只有定义从句中可以把 where 换成 in which，为什么能换成 in which？因为 which 可以指代什么？指代那个名词，指代那个名词。而在名词从句和状语从句中，这个 where 都不能换成 which，为什么？因为你不能指代呀，你没指代关系，那 which 指谁呀？听懂了吗？所以这很好理解啊。所以这个指代和替换是有内在联系的。你只有指代了名词，然后可以换成介词叫 which，然后 which 指代这个名词。举个例子，刚才你的 cases 那个 where 等于 in which，就等于 in which。为什么？因为 in which 就是 in the cases，
明白吗？你名词从句和状语从句那个 where 和名词没关系啊，和名词没关系，你哪里冒出来 which？所以写是不是就不能写 which？不能说 just 加 which？这个逻辑听懂了吗？OK，所以只有定语从句那个 where 可以换成 just 加 which，其他两个都不可以。好，这个蛮复杂啊，其实这个讲更细了啊。那列的表格在这啊，就把刚才那个一大堆啊列的表格，听明白吗？啊，你可以按照这个表格看一看也可以啊，结构啦、词义啦啊，怎么什么替换啦什么子代了啊。所以我建议大家以后看到 where 从句啊，看到 where 从句，你就按照我的表格，按照我的表格去一个去对照，一个去对照去看、去分析、去思考，明白吗？熟了之后就简单了。如果你以前从来没有这么理性的分析 where 从句的话，那么今天内容的确比较难啊！你看我都看了十几年了，对吧？我看了十几年，20多年了，所以我一看觉得很简单，那是我花了20多年功夫啊，而且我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啊，所以我把这个结论告诉你，你们一时半会反应不过来没关系啊，你把我讲的东西记下来，然后慢慢去练习啊，看了所有 where 从句。按照我这个思路去练就可以了。好，三句话啊，三句话，定语状语从句和动词有关系，定语从句和名词有关系啊。名词从句什么？名词从句的时候，我直接拿 where 从句做三个成分而已，对吗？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OK，然后容易混淆是哪个？容易混淆的，比较容易混淆就是定语状语从句和定语从句啊。名词从句一般不太容易混淆啊。好，这是一个总结啊。如果还是不太理解的，没关系，回看你再好好去理解啊，做笔记，对吗？然后以后看了 where 从句，真的应该按照我讲的思路去理解。为什么？这样不只是帮助你精准理解英文的 where 从句的意思，准确理解英文的意思，并且有助于你造句，你会构造 where 从句。好，我先给你讲这么一个简单例子啊，这句话就简单啊。因为刚才是把三大从句就讲完了，对吧？where 引导定语从句啊，状语从句啊，然后什么名词从句啊。我下面给你讲什么？下面给你讲状语从句，因为 where 定点状语从句大家最不熟，我知道你们不熟，OK？所以我专门把 where 定点状语从句再告诉你怎么构造出来的啊，听好。好，其实我这里所谓的 where 定点状语从句，要说简单非常简单，听好听好啊，你这里就填个 where，明白吗？听 where，然后这里写个陈述句，然后前面写个陈述句，就这么简单。一个陈述句，两个陈述句，然后用 where 一连，这一连了之后，你知道逻辑关系就成什么了？就成了后面 where 从句来讲前面主句中的动词发生的地点，动词发生地点。好，现在请同学们，你把 A、B 两句填在一和二的位置，你看怎么填比较合适？怎么填比较合适？然后把句子写出来给我看，好吗？现在动笔，这会是个很有意思的练习啊！你们体会一下啊，就把 A、B 两个例句放在一位置或者放在二位置，看你怎么放，然后把这句子写出来，然后并且把意思翻出来，我听听啊，试着写一下。好，张林豪同学写的是把 advise 的，就是把 A 句摆在第一个位置，把 B 句摆在第二个位置。好啊，我们看可不可以啊？A 句摆第一个位置就是 he advised me to live，就是他建议我住在什么样的地方。那么我又用 will 从句来修饰两个字，修饰 live。好，然后把 B 句摆在后面是 the air is fresher。空气更加新鲜的地方，讲得通吗？就他建议我住在空气更加清新的地方。哎，讲得通，讲得通啊，讲得通。就说他建议我住哪里，是吧？要住在空气好的地方。就他建议我住在空气更好的地方。所以大家能体会到吗？所以空气更好这个地方来修饰 live 这个动词，明白吗？OK，好，
然后我们换过来行不行啊？换过来，同学们试试换过来啊，换哪去？我把 B 摆在第一个位置，就是空气更好。然后把 A 摆在第二个位置，他建议我住的地方，可不可以啊？也可以，也可以，你体会到了吗？那么相当于什么？相当于这个 where 从句修饰 is fresher，那就什么？就说在他建议我住的那个地方啊，那个地方哎，那个空气更好。那表达的就是说什么地方空气更好？是他在我他建议我住的那个地方的空气更好，明白吗？OK，也可以啊，也可以。所以呢？对于这个句子啊，A、B 顺序可以互换啊，意思不一样，意思不一样啊，但是都能讲得通啊。一个是他建议我住哪里，一个是什么地方空气好，能听懂吗？什么地方空气好，都不是定冲，不是定冲。我为什么说不是定冲啊？听好啊，所以你翻译成汉语也许是有定冲的意思，但英文是没有，不是这样啊。你看，来，我写给你看。我待会儿啊，写在这里，还是地点状语从句，看一下。Advised me to live，看一下啊，这句话，因为我这 where 不是讲空气的，不是讲空气，翻译成汉语的确翻译出了，他建议我住的那个地方的空气更好，翻译成汉语。是定语的感觉，但英文的逻辑不是定语。英文说，因为你想，如果是定语从句的话，是讲空气耶，空气哪有地点呢、啊？那就成了他建议我住在空气里啊，能听懂的意思吧？如果你认为是定语从句的话，那你把 where 变成 the air，那就成了 he advised me to live in the air，他建议我住在空气里啊，明白吗？不是这个意思啊。就是在什么地这个地方嘛，啊，所以这个地方修饰哪个词啊？修饰 is fresher，更新鲜。什么地方更新鲜？是在他建议我住的地方，啊，这样的感觉啊。好，这是其实我想告诉大家的是什么？定语状语从句怎么构造？刚才讲了啊，其实就是用 where 连接一个陈述句，用 where 连接一个陈述句，然后做另外一个句子是什么？动作的地点，动作的地点，明白吗？OK，好，我这是专门针对，听好啊，专门针对地点状语从句来讲的，专门针对地点状语从句来讲的。好，大家看啊，逻辑语义就是说，地点状语从句你不就应该表地点吗？的确是表地点。然后我再告诉你，这个地点可以是具体的，这好理解；可以是抽象的，这就很难了。然后再听好，如果表示地点含义，而且具体地点，这个 where 从句一般在哪里啊？一般在句末，一般在句末。所以这个 where 从句位置不一样，导致逻辑意思都不一样。听好啊，如果你把 where 地点状语从句 where 地点状语从句摆在句首，那么它意思往往就变掉了。什么意思了？变成对比的含义了，变成条件的意思了。变成时间的意思，但这样讲起来很复杂。我们接下来只讲对比的含义，因为这考研考了好多次，表对比的含义。OK，好，注意它特点啊，所以这个表格也很重要，请注意这个表格我只是针对 where 做状语从句，就地点状语从句来讲的，听明白？不涉及到定语从句，不涉及到那个啥。这个名词从句啊，只针对状语从句来讲的啊，注意这个大前提啊，只是为了做状语从句啊。好，做状语从句放在句末和放句首，放在句末呢有地点含义，放在句首了呢失去了地点含义，而表示什么？表示很多其他意思。考研考过，都考过，奥巴马演讲中都出现过。那么考研考的难的，很难很难很难的。是对比这个意思，思路清楚了吗？OK，好，我这写了，
这时候多表示什么？抽象地点，抽象地点，抽象地点。然后在我们汉语翻译啊，注意啊，在我们汉语翻译都翻不出地点来，某种人讲都翻不出地点了。但英文的逻辑，它就是地点，抽象地点，再举手，赶快举例子。好，我先看这个例子啊。我先就给你说一下，就这个人生道路就像一条大河，是吧？就像一条大河。那后面怎么样？因为什么？你说为什么说人生道路像一条河？后面讲了啊，他后面就说，因为 the currents 这个水流的力量，对吧？水流的这个冲刷嘛，对吧？好，那么水流导致什么呢？后面讲了，这个 river courses，river 是表示河，course 表示河道了，OK，出现了。由于水流冲刷，其实它这个意思啊，OK，在这里我看啊，这应该用分号比较合适，OK，用分号比较好，所以这个写的。这是我看一个英文上，这应该是用分号比较好，因为这个 because of 应该是讲后面的啊，应该讲后面的，这添个分号，然后 because of 是讲 appeared 啊，既讲 appear 的原因，然后用 where 从句呢是讲 appear 的地点，对吧？就在什么地方，什么地方出现这样的河道啊？在从前。没有水流的地方，然后冲刷出一个崭新的、一个意料不到的这种河道，是吧？所以字面意思就是说，这个河道，哎，怎么讲啊？因为水流冲刷的作用嘛，所以是意外出现了啊！意外出现在哪里出现了？所以整个 where 从句讲 appear 的地点是在没有水流的地方出现了河道，然后。强调这个原因啊，好，所以这就是一个地点状语从句。那么它可以是说一个具体地点，可以是一个具体地点。OK，好，陈萌问的很好，为什么不用 was？不用 was，因为它整个是这样讲一个道理，它讲人生道路就像一个河流啊。那在河流什么意思？它用河流来比喻人生道路，它在讲一个道理，不是讲具体的某一个，明白吗？啊。没有河流的、没有水的地方，出其不意的出现了河道。那么就讲人生的道路也是经常在变的，是不是啊？这些问题都很好啊，所以你能看出英文很微妙，真的很微妙，都要能看到啊。好，那我也可以认为这个 where 从句是抽象地点，可以吧？因为从河道角度来讲，它是具体地点。但是从人生套路这个角度来讲，它就是个抽象地点，对吧？因为它在做类比，做一个比喻嘛。OK，好，我们再往下看啊，这句话说的也特别好。它讲什么呢？叫 "Don't go where the path may lead"。这句话是个地点状语从句，毫无疑问，对吧？他不要去，不要去哪里，他告诉你不要去哪里，是吧？Go there，你把整个 where 从句看成 there，Don't go there，这个 there 不是。地点状语吗？是吧？There 不地点状语吗？我现在不用 there，我用啥？我用 where 引导整个句子。哎，它就等于一个啥？等于一个 there 嘛？明白这感觉吗？所以以后整个 where 这个地点状语从句啊，你就把它用这个 there 来替换一下啊。我写不下了啊，用 there 替换一下。所以不要去那里，去哪里啊？这个道路可能会带你去的那个地方。而要去哪里啊？而要去，同样去哪里啊？没有路的地方，然后你开辟一条道路，对吧？所以这句话意思是说，有路的地方不要去，而没路的地方要去。其实就让你什么呀？独辟蹊径嘛，心境是吧？啊，就说，哎，不要走老路，要不走寻常路嘛，对吧？就要有创新精神，是这个意思。OK，好，这两个都是地点状语从句啊，地点状语从句。啊，这个可以看成是具体地点，但如果把它抽象来看，也可以是个，因为它同样是做比喻嘛，对吧？也可以理解抽象地点。OK，所以你看啊，这样的地点表示地点含义，它都摆在句末，看到没有？
不光是抽象地点还是具体地点啊，是地点含义了啊，它没有条件，没有其他意思了，没有对比的意思了，是地点含义了，它是表示句末的。如果意思变掉了，它会把 will 重新摆在句首的。OK，好，我们看这句话来，这句话这是个从句，对吧？这个从句讲谁的呢？讲前面谓语部分的，所以它还是一个地点状语从句，是讲英雄崇拜，我们就个人崇拜，这个人崇拜最强烈，然后在哪里强烈？在那里强烈，个人崇拜在那个地方最强烈，明白吗？所以你把整个 where 从句就想在那里，只不过那里没有讲清楚，我用 where 引导从句来详细讲，是哪里啊？你看对比了吗？Strongest 最高级，least 最低级，听说过最低级吗？我在前一期讲课讲过啊，最低级是什么？是 regard 最不受尊重，对什么？对人类自由。好，整个句子意思就懂了吗？你们试着翻译一下。什么意思啊？好，我相信你们脑子里有意思啊。这句话可以这么翻译啊，这个地点翻得很明确啊，翻得很明确，就在一个什么样的地方，是在对人的自由最不受尊重、不受尊重的地方，那么个人崇拜这样的风气最强烈，其实就讲那些专制集权国家，对不对？啊，在一个专制集权国家，不尊重个人自由这样的地方，才会出现极其强烈的个人崇拜声。我知道你们就会想起某些国家，是吧？没错，这句话讲的就这个意思。OK，啊，看这句我第一反应也是朝鲜啊，金家的王朝，金氏家族。OK，啊。就在个人自由最不受尊重的地方，个人崇拜最强烈，所以看明白这个意思了吧？啊，然后呢，我相信讲了这么多，你现在更能体会出地点的含义了吗？能体会到了吧？整个是地点含义。不过这个地点含义呢，它不是讲一个谓语动，它不是讲某个动词，因为这里没有具体动作动词嘛，那么就讲了系动词，就把系动词和形容词合在一起，明白吗？合在一起看，整个谓语部分，修整个谓语部分，OK，而且最强烈、最不受尊重，哎，最高级还有对照啊。好，这是谁说的？英国哲学家、英国社会学家叫 Herbert Spencer，叫好伯特 Spencer，OK，他说的，被称为什么社会达尔文主义的之父啊，Herbert Spencer。他讲这句话，我觉得很有道理啊。好，我们把这话背下来，能背得下来吗？背一下，个人崇拜最强烈，这么说，Hero worship is strongest，在哪里？Where？对个人自由不受尊重，最不受尊重。There is a least regard，是吧？Least regard for human freedom。好，今天时间过得挺快，没办法。好，这句话我把最后一个考验句讲完嘛，这个讲完我们就休息好吗？因为这个句子错了很多，错了太多，而且说真的，我在考研辅导书上没有看到有人把这句话理解正确，都没有正确。好，我们先看，请大家自己看一下这句话好吗？讲完我们就休息。好，插一句啊，插一句啊，最高级前面没有 the，好，注意这个没有 the 是因为它不是做定语，它是做表语成分啊，不要 the。然后这个 list 呢，它前面你可以看成是把 the 省去了，
可以看是 business 的权，是一个 the least，OK，最少的那个 regard，这个 the 省去了，OK，可以这么省去啊，没问题。好，我们再还回到这个句子啊。好，ambition 我们可以翻译成什么野心啊、雄心壮志啦、抱负啦，对吧？ambition。On 跟谁搭配？跟 attacks 搭配是吧？攻击啊，抨击、批评的是吧？问到是一般，list 是前面出现在表语结构中啊。但这不是表示这个形容词是它不是做定语，它后面没有名词，对吧？没有名词，这个一般是不加冠词啊，因为它不是限定某个名词。然后这个 list 呢，你可以把它看作一个普通的形容词也可以，它不是我们常见的那个最高级，比如说那个 best something，OK，the best something，因为你可以把它看作一个形容词，就普通形容词。所以这个 the 没有写出来 我们看句子内部对比关系，前面是 many 许多，后面有很少，对吧？这个对比。好，那么这个 where 从句你们会怎么理解？就这个 where 它跟谁有联系？这块难点是在 where 这个，where they are not extremely unattractive。好，大家看这个 where，这个 where 是跟谁有关系？好，我曾经问过同学啊，有同学把它理解成什么？理解成是表语从句。哎，它用在 are 后边，所以 are few, are unimpressive, are where 理解成表语从句，那就成了 few are impressive where 从上个并列了。你看，这也是一种理解方式啊，对吧？好，我看了大家的答案了啊，有人认为是修饰 angle 是吧？角度。不太可能，为什么？因为是分号了，这是完全两个独立的分句的，对吧？两个独立分句，所以它不可能跳过分号修正 angles，OK？修正 defenders 辩护者吗？为野心公开辩护的人吗？如果这么分析是定语从句了，对吧？好，有同学说是修饰 few and unimpressive。好，那这个 Z 指代什么？这个 Z 指代什么？这是个 defenders 或者 public defenders 对吧？OK，那么按照我刚才讲的类似的啊，你这 where 又指先行词，同时先行词又在里边，不可能出现吧？刚才还讲过吧？还记得吗？这 where 定语从句修饰 defenders，然后 defender 又在从句出现了，不会的。OK。所以这个 this defenders，所以这个不可能再修 defenders，OK？、Okay? 这 is 指什么？这 is 指什么？这 is 指什么？单数，ambition 没错，指 ambition，OK？、Okay? 单数代词指单数名词，they 是复数代词指复数名词 defenders，OK？defenders，defenders，OK？、Okay? Defenders, okay? 很好啊。啊，那怎么办啊？那就我们先把这个翻译一下啊，就说他们只是这些为野心公开辩护，这个辩护和谁是反义的？和 attacks 抨击、批评，对吧？
知道了吧？对吧？有一部分人批评对野心进行批评，有一部分人呢对野心进行捍卫，为野心抱负进行辩护。OK，好，这辩护的人他们不是，这有个有点双重否定的意思，感觉是吧？不是极其极为 unattractive，吸引不没有吸引力，没有吸引力，极其没有吸引力，不是极其没有吸引力。这些辩护的人不是极其没有吸引力，那这跟谁有联系啊？这些辩护的人不是极其没有吸引力，然后还用 will 来引到一个从句，他这 will 跟谁有联系呢？真挺难，真挺难，你们再好好体会一下，好好找找看啊。好，我们看别的辅导书上怎么说的，好吧？我们看一下啊，来，这是有个书上这么解释的，看一下啊。他说，此句用分号分隔两个并列句，没错，分号在这里，对吧？这个啊，这里后面一个分句中有一个 will 引导的定语从句啊，他把它看成 will 引导定语从句，是吧？也就后面一个分句就他这个分句吧，就 will 引导定语从句。那定语从定谁呢？他来个，从整体上来修饰，its public defenders。好，他认为这个 will 定语从句定公开辩护的人，然后这个 they 有只是公开辩护的人，不行，不通的，所以他这个是错误的，把 will 看成定语从句是错误的。然后后面来个，只不过先行词用了 will，我觉得他是错了，不是先行词，应该是叫关系词吧。只不过关系词用了 where，这都不对的啊。好，往后看他的翻译这么翻译的啊，看怎么翻译啊。前面翻译都简单，关键这句话难点在哪？对于 where 从句的处理很难。好，对雄心，他翻译成雄心没问题，无所谓啊。对雄心攻击非常之多，many，出自各种不同角度，come from various angles，没问题。公开为之辩解的则少之又少，为雄心辩解的人少，很好。虽不能说他们完全没有吸引力，虽然不能说他们完全没有吸引力的，但却未能给人们留下深刻印象。那他们这么说是什么意思？大家体会一下什么意思啊？好，虽然这些为他辩护的人不是完全没有吸引力，就这帮人是还挺有吸引力的，对吧？但这帮人又没给人留下深刻印象。大家觉得这个通吗？这个讲得通吗？虽然不能说他们完全没有吸引力，但他们却未能给人们留下深刻印象，好像有点通啊，还是可以的啊，但是。其实这句话不是这个意思，汉语也许通啊，汉语也许通顺，但英文原句不是这个意思，不是这个意思。我们再看下一个，好看这辅导上怎么说的，我英文就不看了，为了让你看清楚中文啊。对报复攻击很多，并且来自各个角度，没问题。公开为其辩解的人很少，没问题。虽不能说这些辩解毫无吸引力可言。哎，他把它变成辩解了，可是上下文没有辩解啊，他是讲辩解的人嘛，对吧？虽不能说这些辩解毫无吸引力可言，但却不能给人们留下深刻印象。好，这个翻译篡改了英文，篡改了英文，这第一调。然后他这个翻译呢，这个中文是通顺的，虽然不能说这些辩解毫无吸引力可言，但却没有给人留下深刻印象。好。他的中文是通的，逻辑是通的，逻辑是通的。他逻辑通的，他采用的方法是什么？他篡改了英文原文。OK，也就是说，他是从怎么讲？从中文的逻辑来去把这个怎么讲？试图把这英文说明白、说清楚，但他还不是
原文英文想说的意思，英文原文不是这个意思。好，这是另外一个老师，他优化一下这么来的，挺好啊。前面解释就不说了，他这么一句话，批判追名逐利，他们按 B 版翻译追逐名利无所谓，追名逐利，批判追名逐利的人很多，而且批判方式角度多样，没问题。虽然说或者尽管公开表示支持追逐名利的这种价值观不是特别令人反感，但这样公开支持的人很少，而且这样公开支持不会引来尊敬。好，至少他这个理解和前面的理解意思不一样了吧？意思不一样了，还不是英文的意思，这也不是英文的意思。这又另外发现，对野心的抨击层出不穷，很好，而且来自各个角度，很好。公开为野心辩护的人寥寥无几，很好，毫无力度。但不能说他们完全没有吸引力。好，这个翻译的不是特别好，但不能说他们没有完全没有吸引力。你发现有点接不上吧？公开为野心辩护者寥寥无几，毫无力度，但不能说他们是完全不吸引人的。我感觉有点接不上，你们认为呢？这个前面有点接不上。好，其实真正逻辑在哪里啊？我们回那个句子，同学们要注意，这句话应该这么理解，挺好，挺好。这句话难点在这个 unattractive，没有吸引力。这句话是指是这指谁没有吸引力？好，是指这帮辩护者是吧？辩护者，那其实你要真正理解什么？你听好，我听我解释。要理解作者为什么用双重否定。而且要用 extremely 来强调这个词。好，extremely unattractive 理解到位很难，然后再用 not 来否定理解非常难。好，这句话其实要真正逻辑在这挺好，就说两方对吧？是两方，一方是对野心进行攻击。好，请问大家，一方对野心攻击，那么又认为野心勃勃。这样的行为或这样的怎么讲，它是非常的 unattractive，所以这个 unattractive 应该翻译成是什么？有点是让人讨厌、令人生厌、让人不受欢迎的意思。就讲 ambition 就是野心，这一点是不受欢迎的，是极其不受欢迎的。这是攻击的结果吗？得出的结论嘛，对吧？你既然对野心的攻击，那么就说野心是不受欢迎、让人招人讨厌的嘛，让人不喜欢的嘛。好，这是一方面，也就是说，根据上面的 attacks 来理解这个 extremely unattractive，然后再说这个 will 从句。注意，这个 will 从句它只修饰两个词，只讲 unimpressive，它来解释 unimpressive。然后这 where 表示什么意思呢？表示在这种情况下，表示在什么情况下？对啊，待会儿我先写下来，你听好，这句话真正理解这个意思啊。好，在这种情况下，一会儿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啊，在这种情形下。那么后面其实就想了，你这帮为野心进行辩护的人，第一是少，第二是辩护没有力度。按照我们讲，辩护没有什么力度。那么为什么说他没有力度呢？他用 will 来解释，是在这样一种情形下，因为后面这种情形导致这帮辩护是没有力度的。好，那么后面情形什么情形？是这些辩护的人没有表现得极其的让人生厌、让人讨厌。什么叫让人生厌、让人讨厌？就说，因为你前面不说这么讲吧，就说这些辩护的人在为 ambition 野心进行辩护的时候，表现得非常的收敛，不是那么咄咄逼人，不是那么 aggressive。为什么他们要这么做？就是因为他们遭。就是因为你要表现得过于 ambitious，过于那个强势，这不是
不正是遭很多人批评的吗？因为前面很多人对这个 ambition 进行批评，所以导致这些为 ambition 进行辩护的人在辩护的时候，他没有表现出那么过于让人生厌、让人讨厌、那么咄咄逼人、那么太猖狂。而在这样情形下，他们辩护必然是没有力度的。这个逻辑大家听懂了吗？能明白这意思吗？所以也就是说，在你这些辩护的人在为野心进行辩护的时候，没有表现出极其的让人讨厌、极其的咄咄逼人，那么你的辩护必然是缺乏力度的。这个逻辑就是因为现在社会的这种整个形势是什么？是对野心进行批判、批评的是太多人。而且来自各个不同角度，在这种大的社会风气氛围下，那么为野心进行辩护的人必然要收敛，必然要很软弱那种感觉，明白吗？他们没有表现出极其的咄咄逼人，没有表现出极其的让人生厌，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们的辩护必然是毫无力度的。听懂这个逻辑关系了吗？OK，明白了啊。所以这个 where，他为什么用 where 来讲？就是在后面这种情形下，那么必然导致你的辩护的人啊，对这个野性的辩护是没有力度。比如一个人少，辩护的人少，人多势众啊，他是人少势微呀、啊，明白吧？辩护的为他辩护的人少，也没有什么力度。为什么没有什么力度啊？因为这些辩护的人表现的不是那么极其的让人讨厌，让谁讨厌？让这帮这个批评的人讨厌吧？他没有 not 没有极其的让前面这帮人讨厌，也是那么咄咄逼人的情况下，他们辩护当然是没有力度的，明白了吧？好。那么这修饰什么？还是修饰谓语？为什么修饰谓语啊？因为 are few 就是 are impressive，你可以讲成是修饰形容词，但这个形容词你要注意，它是谓语形容词，因为有个说法叫 predicate adjective，predicate 叫谓语形容词。什么叫谓语形容词啊？因为你前面有个 are 嘛，所以还是修饰谓语。罗纳，听明白吗？因为罗纳问了。这那么不是修饰动词吗？还是什么修饰形容词呢？因为这个形容词不是定语形容词，不是做定语，是做谓语的，是 are unimpressive，是做谓语的，所以还是修饰谓语部分。罗娜，听明白吧？谓语形容词，懂了吧？是这个道理。OK，所以他要解释什么？解释在存在后面这种情形，使得前面这帮人在为这个 ambition 辩护的时候缺乏力度。因为这些人在辩护的时候呢，表现的不是没有极其的让前边这帮人讨厌，所以比较收敛。你比较收敛，比较软弱，你再为他辩护，谁听你的？尤其在整个社会氛围，抨击的人那么多，对吧？所以整个逻辑应该是这样的，才明白。OK。好，我的翻译是这样翻的，听好啊。对野心抱负的抨击可谓是人数众多，角度各异。然而，公开支持者少，支持力度小，就是 unimpressive。然后呢，这个括号相当于 where 的逗号，你还记得有个逗号吧？where 前面有逗号，这个逗号说明什么？逗号说明是对这个前面的补充说明，补充说明就相当于我们汉语中的括号。所以，我们括号来表示是对支持力度小进行说明。所以说呢，因为这些支持者呢不能表现得太过猖狂、太咄咄逼人、太让人伤生厌、太让谁生厌了、啊？让前面这些攻击的人生厌。所以他们在辩护的时候是比较怎么样？比较收敛的。我这么讲，现在听懂了吗？
这个逻辑通了吧？这个逻辑，对，类似一个元音，没错，这个类似一个元音了。啊，用逗号风格，其实你要讲地点、讲条件也可以，是在这种情形下嘛？我们前面讲过，这 will 表示在这种情况下，在这样的情况下，它的力度必然是小的。什么情况下？因为你辩护的人不能太过的 not extremely unattractive，明白了吗？所以这个 will 难啊。同学们体会到难了吧？我为什么要把它作为一个专题？OK，因为后面还有很多更难的 where 从句。按照英文的逻辑，同学们，按照英文的逻辑，它还是地点状语从句，没问题。只不过是地点状语从句呢，它转换成其他意思了。所以为什么我说这句话？这句话我看到的考研辅导书上没有一个真正理解到位的，没有一个真正理解到位的。OK，啊，为什么理解不到位？对 where 理解的不到位，然后对为什么作者这么强调叫 extremely unattractive，然后用双重否定 not。OK。好，极其令人生厌。你要知道是令谁生厌啊？辩护的人必然是令这些抨击的人生厌，对吧？因为刚才紫气东来还说不太懂啊，我再说一遍。那么这帮辩护的人如果没有让前面这帮人极其生厌的话，说明他辩护的力度不够啊，他表现的不是那么 aggressive 啊，不是那么强势啊，对吧？恐怕也是有碍于什么呀？整个社会风气嘛，因为批评的人太多，从各个不同角度批评，然后捍卫的人很少，而且不光是人少，你捍卫的力度也不够。为什么说力度不够啊？因为你在捍卫的时候，你表现的不是那么令前面那部分人生厌嘛，你是，所以你不是那么咄咄逼人，对吧？OK。好，seven 说了，不是没有吸引力吗？其实这是汉语的翻译，其实这个就是讲，你可以讲一个人特别不喜欢，不招人喜欢，不招人待见，就这个意思。我知道这个，你可以查词典，查词典的 unattractive 可以是讲一个不让人喜欢啊，觉得很不好，undesirable 那个意思。OK，啊，好。这是这个句的意思，然后这个 will 讲清楚了吧？在这种情形下，在后面这种情形下，那么必然导致前面力度不够，所以这 will 就在什么情形下？它也是个抽象地点，也是个抽象地点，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如果让你填空，这个 will 能填出来吗？有点难吧？OK，will 表达这种情形啊，这是考验的句子啊。好，我们今天先讲到这，后面下次再讲啊，下次还讲到。考研翻译中的句子，你看这个 will 怎么用啊？是考研两千，得回去可以看2011年考研翻译第50期，这是出现在第50期的 will，OK？啊，我上也讲啊，这是表示对比关系，我们下次再说吧。下次把这个，我会把这个练习发到这个咱们这个群里面啊，或者发到我那个这个微信这个。群里面啊，到时候大家可以事先看、课后看一下，作为练习来看一下。我们后面还有好几个句子，我作为练习给大家啊，作为练习给大家。然后下次课我会把 where 讲完之后，我很快会讲 when 引导的三大从句，OK？然后今天的总结是，其实在前面，你们回去看回放的时候，可以把这个回放再打开啊，好好体会。所以以后看到 where 从句，你要从这几方面来看，OK？啊。从这些方面来看，然后对于 where 如果是地点状语从句的时候，如果是地点状语从句之后，你要看这个表格，好吗？所以今天内容其实挺多，看这个表格，看这个表格啊，你们需要大量练习，需要大量练习才能真的理解 where，真的理解 where 之后呢，你才能在造句中可能写出各种各样的逻辑关系的 where 从句。OK，回放我看啊，回放我明天会上传啊，好。今天到这。
辛苦大家，辛苦，谢谢，再见。